教授，我们讲到那个关于那个关于市场机制啊、哦，关于市场机制经济效率的那些问题啊、哦，经济效率的一些问题。哦，那我们有跟大家讲到经济效率背后的意涵是什么嘛？哦 ，Plateau Optimality 了哦 ，Plateau Optimality 哦，我们有跟大家讲到这个东西，哦，跟大家讲到这个东西。然后后来我再跟大家谈了 Adam Smith 的那个想法哦，那个东西没有讲得很清楚哦。那有朋友下次来问我，我现在再把它更清楚，我再讲一次哦。Adam Smith 当初他那个想法，大家知道 Adam Smith 是谁吧？我在一开始上课的时候我讲过这个人，然后1776年的时候他写了一本《国富论》，被称为经济学之父。我之前上课跟大家说 Adam Smith 他讲的《国富论》里面两个重点，其中的重点我之前有讲过，他讲的是专业分工会带来技术进步，他讲这个东西。那过去大家比较常提到 Adam Smith 的时候，在讲他这个 Invisible Hand Theory， 这个市场是看不见的那个手。那这个东西基本上是他要去跟当初有很多人想要干预市场这个政府去做对话的哦，放在今天的这个脉络下一样行的通，很多人拿 Adam Smith 的想法来出来提的时候，基本上就是要对抗所谓的那种干预那个政府干预市场那个 idea 那个想法哦。那我上个礼拜有讲过哦，政府很喜欢干预市场哦，对不对？很多时候其实啊，包括说我们过去的教育里面哦，你其实也常常看到哦，在教科书里面，我不知道你们现在有没有哦，国小、国中、高中的公民社会课本哦。伦理道德之类的课本，常常你会听到这个东西，会灌输你一个想法，就是政府是大有为的，政府就是要福国利民之类的做这些事情。哦，因为你觉得政府是大有为的政府，所以很多时候你碰到事情，你会想说要政府出来干涉，那政府也觉得他是大有为的政府，他要出来干涉，哦，他要出来干涉。所以我们上个礼拜有讲到，你就会看到很多很多各式各样的干涉，比如像什么禁止性产业这个东西嘛，哦，然后当然性产业它可能有些问题，哦。有些外部性、哦、那如果可以注意到的话 maybe 可以开放会带来 Plato Improvement、哦、那比如像说 AV 产业这个东西我们上个礼拜有讨论过，那包括我们上个礼拜也提到说在1920年在美国非常有名的这个关于禁酒令的那个问题、哦、禁酒令的问题。那当然有些人从禁酒令的那个问题里面呢，我们上个礼拜有讲过、哦、美国在1920年代到1930年代那个禁酒令呢，就是禁止大家喝酒，就是很多人觉得喝酒这个东西是鸟东西、哦、我要禁止，他要求政府来禁止这个东西，结果是什么？转入地下、哦、转入地下、啊、大家还在喝酒、啊、结果就养出了美国最大黑美国的一些大黑帮、啊、大黑帮都聚集在五大湖畔、啊、为什么聚集在五大湖畔？有道理的，因为加拿大没有禁酒，所以人家都从把酒 从加拿大运过来，运到这些五大湖的这些河岸的港口，像芝加哥这种地方、哦、然后他们就把酒卖出去，所以就养出了一些大黑帮。那有人根据这个过去的这个经验、哦、这个禁酒令这个经验，这个叫 Milton Friedman， 我上个礼拜有跟大家讲过、哦、诺贝尔经济学奖得主了、哦、他已经挂点了、哦、Milton Friedman、哦哦、Milton Friedman 没有听错了、哦、那个 Milton 对 Milton Friedman Milton Friedman 芝加哥经济大芝加哥经济系的老师，他曾经、哦、拿过诺贝尔经济学奖、哦、他就有讲说，你看1920年代美国禁酒养出大黑帮，所以现在当我们在推动毒品战争的时候，他就说这个毒品战争这个问题背后是不是因为美国禁毒品，所以才导致这个问题、哦、他就有讲这个，他就觉得说毒品战争基本上是一个假问题、哦、只要你开放毒品问题就会解决。那当然开放毒品这个东西这个 idea 对很多人来讲那个伤天害理啦，伤天害理啦，然后毒品就有不同的层次啦、哦、那有些比较简单的、哦、像大麻这种东西、哦、那在美国就有很多讨论、哦、在美国就有非常多的讨论，在不同的州就有人在讲说到底要不要开放、哦、开放有医药用途的，有娱乐用途的、哦、那基本上的想法就是说，如果我开放会不会这个以大麻做生意，以大麻来当做 business 的那个 item 的这些黑帮是不是就会被干掉、哦、那在拉丁美洲在之前忘记哪个国家，乌拉圭还是 anyway 在某个拉丁美洲内陆国家，他们就开放。那在荷兰你也知道，大家知道他们也开放大麻、哦、像这种东西、哦、那当然有些更进一步的，有些市场的问题、哦、那或是有些公共卫生的问题，可能还没有办法开放。可是 Milton Friedman 他就提出了这样的一个 idea、哦、那大家可以想想看。那我说呢，政府有很多要干预市场的 idea、哦、他有很多想要干预市场，比如禁止某些产品。那很多时候呢，他不是禁止某些产品，他是说、哦、某些东西对民生来讲太重要了，我要限制那个价格、哦、我要限制那个价格。比如像什么呢，比如2003年 SARS 来的时候，可能大家那时候还是小朋友、哦、那个你们会是几岁？
五六岁小学生小一小二的时候，可能有听到哦，口罩非常重要。SARS 来的时候，2003年哦，然后那个 SARS 来的时候，大家都要买口罩，结果就价格飙涨。大家知道为什么是 SARS 来的时候口罩价格会飙涨？因为需求量大幅上升嘛，对，需求大幅上升的结果，价格就会上涨。那时候就会有人说，哦，这个口罩太重要了，所以我要限制口罩的价格。哦，口罩的价格，让口罩价格现在从20块变成30块，你说口罩太重要，把它限制到20块，结果是什么？大家考试考过，大家都知道，我做了一个 price setting， 会发生什么事情？供应量就上不去。哦，那个业者觉得说，啊，我现在20块，哦，我可以产的量，比如像说每周就是100万个口罩，啊，你要变成一堆人来需求的时候，难道大家价格要涨上去，我才会愿意从100万变成150万？结果你政府给我限制20块，那我就只会供应到100万。所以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价格限制了下去以后呢，那产量就上不来，好，就会很多人买不到，哦，就会造成很多人买不到的问题。那买不到问题就只好去排队啊，浪费时间，哦，就会变成这种情况。那有时间的人他就去排队，然后一排队他就买一大堆，哦，你就会碰到这种情形，哦，你就会碰到这种情形，哦。那另外一个情形是说，你把价格限制在20块的时候呢，那你就会不知道说到底现在实际上人民对口罩需求到底差不多少。如果人民对口罩需求非常强非常强的时候，可能变成30块，可能变成40块。哦，那你就会知道说，所以现在我们很需要口罩，然后我们政府就那个整个市场就会知道，我要调度资源去生产口罩，哦，我要调度资源去生产口罩，所以价格整个就上来，哦，那我就会知道价格整个上来，整个市场呢，整个社会就知道我们现在很需要口罩，因为而且也因为价格上来了，所以大家就有诱因去多生产，那你就不会有那种什么，你就也不会有那种供不应求的问题。可是如果当你价格限制在20块的时候呢，你就永远不知道到底这个社会 是不是非常需要口罩哦。所以这个是价格机能的意涵。我们上个礼拜有提到这个事情哦，价格基本上会提供资讯，这个资讯呢会跟你讲说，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呢，哦，在供需之间到底我们对这个东西大家的需求怎么样，是不是供不应求还是供过于求，哦，供过于求的时候你就会看到价格会下来，对不对？供不应求的时候呢，你会看到什么？价格会上去。那因为这个价格上来跟价格下去呢，连带会让那个供应商知道说，哎，价格上来了我有利可图，我就会多增产，价格下来了我就会觉得我无利可图，我就会退出市场。因为依照这个东西呢，我就可以自动依这个价格来指导资源的分配。当我讲这个东西的时候，可能很多同学并没有办法很深刻的理解，因为我们已经处在这个自由市场经济里面，你可能会觉得说这个东西稀松平常。可是我可以跟你讲一些例子，就是说那你在那个例子里面呢是没有价格机能这个东西，就可以更深刻来体会这个事情。好，比如像说比如像说一个东西叫做共产主义，哦，共产主义这个可能现在在全世界呢实施共产主义的社会大概就是北韩跟古巴嘛，哦，古巴可能也就北韩跟古巴，哦，那曾经呢有非常多的这个世界呢有非常多的人是在这个体制底下，哦，那在共产主义这个体制底下，他们觉得那实施一个叫做计划经济的东西，哦，可能现在你们课本已经没有在讲计划经济了，因为当我们出生的时候共产主义已经垮台了，哦，这个最大的前苏联已经垮台了，哦，他们这种在他们那个体制底下呢，哦，在他们这个体制底下呢，哦，计划经济，哦，前苏联，哦，或是说，哦，这个已经垮掉，或是之前的中国，哦，1979年之前的中国，哦，之前1979年之前的中国，哦，1979年之前的中国，哦，他们采行计划经济体制。那计划经济体制是怎么来跟你分配资源的？哦，举例来说，你今天是一间钢铁厂，那你是钢铁厂，你要有煤，哦，那你要有铁，哦，你要有这些东西，那你怎么去拿到煤跟铁呢？你不是去市场上买，你是找公文，哦，你是找公文，哦，就是说中央呢会配一个公文下来说，你呢今年呢你可以生产多少钢铁，那你生产多少钢铁，所以他就跟你说，所以你可以进多少煤进多少铁，然后你就再拿着公文呢去举向矿场或铁厂，哦，去那个开采铁矿或开采煤矿的地方，跟他说，哎，我拿到这批公文，跟批公文说呢，你今年调给我1万吨的煤，哦，1万吨的铁，哦，我再依照这个公文来调动，哦，基本上他们是用这种方法，他不是去市场上买，他是依照公文，哦，所以基本上就是在
前苏联或中国的那个什么那个中央呢，有个那个计划部门哈，他们就是在计划这个东西哈，全一整年我们国家要生产多少东西哦，我们要生产多少东西哦，然后生产完这些东西以后呢，我要怎么分配，谁可以生，谁来生产，谁负责生产，负责生产量要多少，然后你要负，因为生产这个量要多少，所以你要负责从哪边进煤，从哪边进铁，然后就发公文发到各地方去，然后各地方的人呢再依照这些公文呢去找供应的人哦，去拿这些东西，然后需求的人一样拿公文来跟他要哦，一样拿公文来跟他要，那下到最基层的平民哦，你可能就有听过哦，他们可能是拿粮票哦，拿各种的衣服的票去换到粮食跟换到衣服哦，那我们这种人家说这个叫做指令经济或计划经济，然后指令经济或计划经济哦。所以他们是什么呢？他们是会有一个，是透过一个中央哦，一个中央政府，那当然中央政府可能没有办法计划那么多，慢慢放权到各地方政府，透过政府单位用计划的方式来决定谁来生产，谁来消费哦，怎么样来分配资源，是透过这种东西哦。那我们举个例子来说。那我们举一个例子来说，比如像说它会有什么呢？我们刚刚讲是钢铁厂，你可能觉得很太遥远了。我们来看看人，哦，人力。你一个国家，哦，你一个国家要培养各式各样的人，哦，各式各样的人，各式各样的专业。那在我们这边，我们专业怎么决定？你考试的时候看你自己嘛，对不对？看你自己，你觉得你可以走哪条路？哦，你觉得你适合理工科还是适合社会科学？哦，然后走管理的，然后你自己去选择你的志愿，然后自己去大学去搞这样。在计划经济体制上，你就可以理解，因为这些东西是谁来决定的？就像你要生产什么东西，是中央来决定的。所以这个东西呢，在那个什么计划经济体制呢，很多时候就是政府在决定。政府觉得说 ，OK， 你这个人，天资聪明，适合念数学哦，适合做核物理研究哦，那我就开始培养你，哦，我就从小就开始培养你，然后让你一路上来，然后最后就送你去哪样。所以你没有办法决定说你自己要念什么。所以这后面就会衍生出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是什么呢？这个问题就是说，他 suppose 政府或上面的这些学校的老师哦，高干领导知道说谁比较适合做哪一类型的研究哦，谁比较适合做哪一类型的研究？所以他后面的 implication 是什么呢？是政府的人知道你比较适合哪个专业。我们现在是什么决定的？在我们这个社会里面，是你自己来决定，你自己去做心脏测验，去发现你自己觉得你比较适合做哪个领域，对不对？那个你们进来的时候，就会有一大堆，就会有那个支付中心的人，那个辅导中心人就会来跟你做辅导，然后看你说你到底适合哪个领域，你到底将来是适合去哪个方面的领域比较强，你比较适合做什么，你自己来决定，哦，你自己来决定。那在计划经济体制里面呢，这个东西就不是你在决定，是别人帮你决定，别人帮你决定，那就会你还有问题，就是我刚刚讲的，他觉得老师、政府会比你更清楚，说你自己适合哪个东西，你自己适合哪个领域。哦，那你觉得这个东西 make sense 吗？可能在台湾，我们过去很多时候还是习惯在家长决定，在20年前、30年前的时候，你可能觉得 maybe 是对的，可是慢慢的，我会觉得这个其实不对。政府或老师，你甚至是你家长，怎么可能比你自己更了解你自己？对不对？怎么可能比你自己更了解你自己？我们在这个社会的原则是什么？你要想办法，你自己要为你自己的行为负责，所以你要比你自己更了解自己。哦，所以我们是这样子的一个伦理道德。可是在曾经在计划经济体制底下，他们伦理道德是这个样子，他们是假设你的家长、你的家长、你的老师或是你的政府会比你更了解自己。哦，所以这个东西呢，至少我觉得这个东西是不大合理的，哦，不大合理的，因为你就会这个东西对我们来说，我们就觉得说你怎么政府老师那个家长会比你自己更了解自己？可能你在5岁10岁的时候你不是很清楚，20岁的时候可能不对，30岁的时候你可能会觉得说，当然是你自己最了解自己的。而且这边还衍生一个更麻烦的问题，什么是麻烦的问题？大家都知道，在整个社会里面的某些职位是比较有 potential 的，比较有 potential 上升到领导阶级，哦，或者上截取比较多的资源的人，或过得比较好福利的人。好啦，在这个社会里面是 suppose 什么？ suppose 政府、家长，哦，家长可能还有 suppose 政府跟老师，尤其学校的领导是比你更了解你自己。那所以他当然会觉得说，啊，我自己的小孩当然是最适合做比较有潜力上升到领导阶级的这个位置啊，哦，比如像
高端的科技、核物理研究，哦，那太空科学，那当然都是找我自己的小孩来培养，哦，它就会变成是这样的一个问题啊。那你怎么可能说 suppose 说这个政府单位，哦，或者说这个掌握资源的人是公正无私的在做这个评断呢？基本上是非常困难的，哦，基本上是非常困难的，哦。这个计划经济的这个想法呢，其实里面有个非常深刻的假设，哦，深刻的假设就是说，第一个，哦，他们是觉得呢，这个能够计划整个社会的人呢，是比市场或比众人还要优越跟还要聪明，而且也假设这些人是公正无私的，哦，公正无私，因为是公正无私的，所以我们才可以怎么样呢？因为我们依靠我们的聪明才智，哦，因为我们非常聪明，哦，我们很厉害，哦，我们可以理性的来研究整个社会，理性来计划社会。那当我们理性的研究社会、计划社会的时候，我们可以依据整个社会最大利益，哦，来设计这个社会。所以我可以决定说你要怎么生产，你要怎么消费，甚至说我决定说你每个人的未来，哦，甚至是你每个人的未来，哦，所以它其实是有这样子一个问题在，哦，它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在，哦。那这个东西呢，哦，它有这样的一个 implication， 在这个东西其实可以往前推，这个推到是这个计划经济或共产主义的想法，其实它后面的一个思想的根源是17、18世纪的时候的理性主义的那个传统，哦，理性主义的这个传统，哦，理性主义的这个传统，哦，理性主义的这个传统，就是我刚刚讲那个东西啊，哦，在那个时候科学革命开始出来了，人类觉得说我们可以透过我们的理性去客观的去认识自然，所以我可以利用自然社会的各种各样的东西制造各种机器，然后让我们更有福利更好嘛。所以同样的这个想法就套在社会上，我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来理解社会啊，对不对？那一样我也可以用这个方式来设计社会，然后我呢，我当我设计社会的时候，我当然是抱着让整个社会更好的想法，哦，其实后面是我这个传统出来的。那这样的一个传统呢，但后来招致了一些问题，等一下我会再继续来跟大家来讨论。Anyway， 我要说的是什么呢？我要说的就是说，这个计划经济呢，其实它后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想法，哦，隐含自己比市场，哦，或者是比众人还要优越跟聪明的想法，而且也隐含的什么呢？也隐含是说，当我这个政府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一定是站在整体社会的角度，为大家着想在做这个东西，哦，它其实是有这样子的 implication。那结果就是说你干预了市场，你觉得这个市场呢是不应该，就是说不应该让众人，哦，市场是什么意思？就是供买卖双方在这里面，那买卖双方是非常非常多人，众人在这里面，哦，互动出来的结果，哦，你干预了市场或甚至取消市场以后呢，你就没有价格这个东西，所以你就会不知道在整个社会里面呢，在整个社会里面到底什么时候哪些资源是稀缺的，哪些资源不是稀缺的，你没有这个东西，在我们这个社会里面，我们很近，我们就看价格，价格涨就表示说现在是需求大，需求比供给多，那大家都要来买这个东西，所以生产很快就进来，对不对？然后如果价格跌了，就知道说啊，这个生产过剩了，所以你应该要退出市场。在我们的这个社会里面呢，我们是看这个东西，在共产主义社会里面它没有这个东西，所以你怎么来判断这个事情？你怎么判断这个社会里面谁需要什么东西？你怎么判断在这个社会里面我现在是需要哪种人力资源？你没有办法判断，因为你没有价格这个东西。所以这个就是回到你从这个角度来看呢，你就会回到看到说，哎，所以在这个情况下，价格竞争就不见了，你就没有办法弄这个。那他所以他们就会有个中央计划部门天天在做这个计划，天天在去考察、去算这个东西啊。那考察跟算这个东西就会有我刚刚讲的问题，比如像用人力资源为例，他就会去考察说，在整个国家里面谁适合发展哪个领域，谁适合在另外其他，就会变成是这样的问题。所以他就会 suppose 说，他比你更了解你自己，哦，他比你更了解你自己，他也比整体众人更了解说我们这个社会是需要哪种资源，需要哪种人力，就会有这样的一个状况，哦，就会有这样的状况。那当然后面还有一个就是我刚刚讲，他假设他做这个决定的时候都是站在整体社会最好的角度上，可是是不是真的是这个样子？很有可能不是，哦，很有可能不是，哦，所以我们再回到我刚刚讲的。他这个想法呢，是来自于17、18世纪的这个理性主义这个传统里面，哦，理性主义这个传统里面，我们现在讨论第一个事情，比较简单的事情，就是我刚刚讲的，在计划经济体制里面呢，第二个假设说，哎，这个政府都是为社会好的，站在整体的利益，这个就像是说你们以前在那个国小、国中、高中的时候课本学到说，哎，这个什么，这个国政府是大有为的政府，我会跟你说这个。assumption 基本上是错误的。我们在
那个学期末的一堂课讲政府的角色，我会谈到这个东西，经济史。经济史的专家从过去整个人类历史的考察，发现说政府从来不是这个样子。我们假设人是理性之理的，政府是由人组成，他当然也是理性之理的，所以他不可能站在对整体社会最好的角度来想问题，他一定是站在对他最好的利益来想。所以才有我刚刚讲的嘛，可能明明在整个社会里面呢，明明某个人某甲他可能是最适合发展核物理的，是天才是专家，可是他后面没有背景，而某乙呢可能资质普通，可是因为他爸是高阶领导，那高阶领导知道说做核物理这个东西以后社会福利会好，哦，在苏联在中国都是这个样子嘛，哦，所以他就会让那个扶植这个某乙上来，然后他就说我觉得某乙比较有天资聪颖，那某甲说不对，我才是真的天资聪颖的人，他说放屁你乱讲，我是政府，我比你更懂你自己，哦，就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哦，这样就会有这样的问题啊。站在中央的这些共产主义的这些高干，他怎么可能站在整体社会最好的角度在想呢？哦，那这个实际上共产主义他们自己在当初在推动的人，他们其实也知道这个问题，他们其实也知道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他们三不五时就要开始整顿那个政府内部的那个队伍，哦，整顿政府内部的队伍，希望能够去汰无存精，希望大家能够坚定原先的那个什么纯正的信念跟想法，那基本上当然是不可能的，人是理性之一的动物。哦，他每天透过不同的运动在整顿这个东西，然后砍了一堆人，可是后来你发现甚至连发动运动这件事情本身呢，都是把你自己不喜欢的人干掉，而不是让大家保持这个纯正的想法，为站在整体社会最好的角度上，哦，就会有这样的一个问题。那第二个东西我们来讨论的是说，当初这个理性主义的这个想法说，人可以理性的，哦，透过客观的，哦，透过我们强大的那种科学研究的方法跟能力来理解整个社会，甚至来激化这个社会，这个想法呢，当初在十七、十八世纪出来的时候呢，马上就受到挑战。哦，这个挑战的人呢，这个人呢，哦，是一个英国人，他叫做什么呢？他叫做Edmund Burke。哦，这个人家称他为保守主义之父了。哦，保守主义之父。哦，可是他们这边的保守主义呢，哦，不是我们现在这个脉络下的保守主义。哦，现在我们在讨论里面谈保守主义的时候呢，很多时候你会直接把保守主义理解到什么？理解到我像川普那种人，哦，或者像川普自己是不是真的是保守主义？其实你也不知道。哦，川普底下支持他的人，查党那些人支持种族歧视的这些人，你可能觉得啊，这些就是保守主义；支持那个同性恋不能结婚的这些人，你可能会觉得他们是保守主义。可是当初布尔克他们在谈，他在提出保守主义的时候，他的想法不是这个样子。布尔克呢，他是十八世纪末的人，他那时候呢，他所处的社会是法国在发动法国大革命。法国大革命的背景是什么？法国大革命的背景就是理性主义，哦，科学革命下来的理性主义，就觉得说，我们人既然可以靠理性能力来理解自然现象，我们为什么不能够靠理性的能力来理解社会现象？然后为什么我们不能够通过这个方式，我们来理性的计划我们的社会，然后呢，让整个社会朝向更好的角度去走？布尔克就说，这个是错的，哦，这个是错的，哦，你呢？如果他就说，整个社会或整个这个文化，哦，它一直发展到现在，然后它现在形成了某些惯例，某形成某些习惯，那后面有些深远深刻的东西在那边，你可能觉得有些时候不合理，可是它会之所以发展到现在这个样，必定有它的道理，哦，它毕竟有它的道理，哦，理性主义后面的想法是什么？我们可以透过理性来计划整个社会，也可以计划整个自然，对不对？后面的想法就是人定胜天啊。布尔克的看法就是说，人不可能胜天啊，哦，人不可能胜天，哦，他就说，这些长期发展下来，整个社会形成的那个文化制度习惯里面，他会搞了一两千年搞出这个东西来，他其实有他的道理，哦，有他的道理。你要去改变他，maybe 可以，可是他会比较谨慎的，他会比较谨慎一点，哦，他会比较谨慎一点。他就说你不要随便去干预这个事情，哦，你不要随便去干预这些事情，哦，所以套到我们刚刚讲的，哦，套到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市场就是这么一回事啊，他在这边运作那么多年，他一定有他的道理。现在某个资源价格高，某个资源价格低，哦，一定有他的道理。你不要随便觉得说啊，我是政府，我最聪明，我是精英，所以我觉得不应该这个样子，众人都是笨蛋。哦，他说你不可以这个样子。哦，海耶克他就讲的，哦，有一个叫海耶克，哦，这个在二十世纪的一个也是重要的一个思想家，哦，海耶克，他有一本书《道奴隶之路》，他是在什么呢？他是在二十世纪中叶的时候呢，他就看到这个共产主义这件事情，他就说呢，这共产主义必定会消亡，啊，他消亡，
他那时候看法就是这样说，他说共产主义这些人呢，希望透过中央计划的方式来指导整个社会，说你要怎么生产，你要怎么消费，甚至决定说谁适合走哪个走哪条路，另外哪些人适合走哪个另外一条路。他说这个呢是道奴役制度啊，是道奴役制度，个别基因可以决定你的未来，决定整个社会的未来。然后个别基因觉得说他们比众人还要强，可是他就说基本上是不大可能的。哦，个别的聪明人不可能比众人还要来得强啊。哦，不可能比众人来得强啊。就算你个别的这些人绝顶聪明，可是下到整体社会，在决定资源分配的时候，决定资源分配的时候涉及到很多事情，像我刚刚讲那个问题啊，你决定资源分配，其中有个叫人力资源分配，你怎么会知道某个个别个人他适合发展数学，适合发展音乐，适合发展文学？你怎么会知道？你怎么会比这些个人还要更知道他自己内部？他说你不可能有这件事情的，即便你发问卷下去问。你发问卷下去问人家，如果知道说这个问卷是什么决定我以后未来的，每个人全部都填我最适合发展那个数学，你发问卷下去问，每个人都会这样答，对不对？就算你说可以做心理测验，久了以后大家也知道这个心理测验如果跟我的未来有关系，我就全部都会讲打假的哦，我就全部都会打假的嘛哦。这个就像是以前我们在台湾有这种什么资优教育这种东西啦哦，那有些学校的资优教育就是玩假的，大家知道资优教育就是分好班坏班嘛哦，然后有些人知道说要进入自由教育的资源会比较多，所以就会知道说我怎么去填形象测验，怎么填分数才会高才会进到那个地方，我就会有这样的问题啊。个别的聪人，即便你很聪明，即便你大公无私，你还会面临到这种问题，你怎么会了解整个人个别的需要，然后整个人个别他的适性呢？像我刚刚讲人力资源分配就会有这样的问题，他说这个叫做 information 的问题，资讯的问题，他说这个叫做资讯的问题，资讯的问题。那在市场经济里面呢，这个资讯的问题怎么来解决？就是透过价格机能来解决啊，对不对？这个市场里面呢，说发展物理比较好，物理的那个物理学家出来报酬自然就高。那适合念物理的人呢，他会知道说我要受过这个训练的，我要付这个钱下去。然后他就会看他自己适不适合，他自己适合的话呢，他付这个钱会比较少，学费会比较低，他可能可以拿到奖学金，然后他可以去那个职位。如果他觉得他自己不适合发展物理这一条，他就会怎么样？他就会知道说，他如果去应念物理的话，他就会花非常非常多的钱哦，他可能也拿不到奖学金哦。相对来说，他就不会去那个，他就不会去走这条路。在我们这个社会里面，是通过价格机能来解决这个问题。可是，在计划经济里面呢，是没有办法哦，没有办法通过价格机能来解决这个问题哦。最深刻的这个资讯的这个问题哦，所以这个 Burke 呢。保守主义一直到下来黑夜，可能他们就说，其实你要尊重市场这个东西啊。市场这个东西呢，某种程度上它是代表什么呢？它是表示一个众人的智慧哦，它是表示众人的智慧，它是众人在这里面呢分散式的这个决策里面呢，我相信这边有理工科来的哦，你们应该知道什么叫做分散式决策这个东西哦。分散式决策现在都在讲嘛哦，以前在。以前的电脑会比超级电脑嘛，就是说我要比计算能力，我就弄台超级电脑。那现在还是很多国家哦，计划经济哦，前计划经济体制的国家啦，这个中国嘛，他们就会比超级电脑。可是现在怎么去解决？怎么去解决计算问题？现在都用分散式计算呢？哦，就是他不会去搞，大家不会去搞一台超级电脑，会搞一大堆小电脑，然后用网络串联起来用分散式计算。市场机制基本上就是这种东西啊，众人之智慧啊。哦，他说你不要透想说整体决定社会的资源配置的这个问题哦，你不要想说哦，你不要想说，不要想说由政国精来指导，你要尊重众人的智慧，在市场里面决定出谁，什么价格高，什么价格低，我们社会要往哪里走，这个是众人的智慧所决定出来的。这个东西呢，会比中央集权还要来得好啊。中央集权就是有个计划部门在决定你要发展什么东西哦。尊重市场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啊，哦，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啊。那这样的一个想法呢，哦，跟以前哦传统东方有个这个道家的那个想法一样啊，这个就无为而治啊，哦，这个就是无为而治，道法自然啊，不是吗？哦，这种就是道法自然啊。哦，那理性主义呢，或是这个计划经济的这个 idea 呢，哈，这个 idea 基本上在那个左派右派那个分法面，很多是左派的啦，很多是左派的，左派基本上才会这个样子，觉得自己比较厉害，要去四处指导别人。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这个经验呢？可是呢，在过去5年10年，其实现在还是啦，很多在台湾，就是我说
左派后面的一个思想脉络是跟理性主义这个有点关系的，然后跟这个理性主义有点关系，然后就觉得说呢，我们可以透过理性的方式来理解社会、计划社会，甚至去指导别人。所以在过去，在台湾，你其实可以看到很多这些所谓学院左派，然后跑去乡下地方，然后不尊重常民智慧，不尊重在地脉络，说我要来指导你，然后要来计划，来计划你，跟你说什么房子该保留，你要生产什么东西，然后呢，某些人在他们定义之下是王八蛋，你就像菜虫，他就会说我们要打击菜虫，那可是就像我刚刚讲的啦，菜虫这个东西，理论上在我们管理学院来说，这个叫做中盘商或大盘商嘛，人家为什么存在，它有它的道理啊。对不对？还有它的道理嘛，就像我上个礼拜讲的那个红萝卜那个生意一样，为什么会有这个中盘商产大盘商囤积红萝卜？因为红萝卜在台湾产地直到2月或3月，对不对？啊，你8、9月要吃红萝卜怎么办？就靠这些菜农帮你囤啊，就靠这些菜农帮你囤啊。而且它是有道理的，它是有道理的，那这个就是尊重在地脉络的，尊重长在地脉络，尊重这个众人之东西行。在那边存在了50年、60年，它其实是有它的道理的，它有它的道理的。那当然并不是说我们所有的经济学家呢都说市场是没有办法干预的，然后市场当然我们说很多时候你要干预的时候呢，你说什么东西价格应该是怎么样，某些人不应该有菜虫，有些时候你说你要去干预这个东西我们并不是说完全不能干预，而是说你在干预之前呢，你要去想想他们为什么会有这个事情就像说现在很多比较纯心良善的这些左派，真的要下去乡村帮人家帮忙的时候呢，他们现在我们现在也会开始去强调说，你要去尊重在地脉络，要知道说人家搞到这个5年、10年、20年，他们其实后面有什么样的背景跟脉络，也都要问这个事情不要凶凶的来，我想盖稿，我都爱可以知道那我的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说呢，原则上呢，尽量是不要去干预市场，可是呢。也不是说完全就不能干预了最极端的像黑叶克或像有个叫做 libertarian 的人那个极端自由主义的人，然后极端自由主义的人他们可能会觉得说你这个甚至政府也不要存在比较好，中央银行也不要存在比较好，完全不要来干预，让大家众人来决定。那经济学家呢有这么极端，可是很多时候呢并不是所有人都是这么极端的，然后我们也觉得说有些时候你还是要干预，不过就像我刚刚讲，你要去了解那个在地脉络一定要多多少少要尊重那个众人智慧。那另外的情况是说，有些时候呢确实会有干预的需求在，那干预需求是什么呢？我这边有讲 Adam Smith 在讲这个 Invisible Hand， 他就是在讲说你不要去干预市场，可是呢你不要干预市场的时候呢，其实有几个条件这个条件是这个样子，比方说众人在市场里面呢是遵守规则的，然后呢，当你遵守规则各自独立行动的时候，是不会损害他人的情绪像这种东西，它有设下这些条件。什么叫做遵守规则？遵守规则就是说我跟你买东西，一手交钱一手交货，这个叫做遵守规则。啊，不遵守规则是什么情况下呢？我钱交给你，就跑掉了，或是我货拿了我就跑掉了，还是说我一手交钱一手交货，就货拿回家原来是假的像这种情况。这种就是政府存在的需要，政府存在的需要是确立这个规则确立这个规则。那在台湾很多情况下是我们这个规则没有办法确立啊，可是又很想干预市场，说这个口罩价格是多少，卤肉饭的价格应该是多少像这种情况确立规则。第二个情况是不损害他人的情况，这个就涉及所谓的外部性的问题这个外部性外部性这件事情呢，我们在之后的课会讲到外部性这个问题外部性这个问题，也就是说呢，我们说上个礼拜有讲市场交易，你允许某个市场交易，像我上个礼拜讲性交易这种东西，你允许某个市场交易本来没有交易的，就是完全没有社会福利出来，对不对？没有完全没有那个经济剩余出来，你们这个礼拜实习课有算这个东西吗？你如果不允许这个东西交易，就是经济剩余全部没有。可是呢，如果你允许这个东西交易，就会有经济剩余跑出来，对不对？有人想要爽，有人想要赚钱，那如果你允许交易，他们就会爽。他们就会有这个经济的这个剩余跑出来那个我上个礼拜也有提到这个东西嘛宅男你可能从头到从30多岁都没有破处过然后给他可能会愿意花个3万5万他去做这个事情，可是他如果有这个市场在，他等3000块就绝，他这样回来会非常爽那也有人想要赚钱透过这个赚钱那当然他在这里面也可以得到那个额外的福利可是这个有个前提就是说不会损害他人的利益什么叫损害他人的利益？我们上个礼拜也有说嘛比如像性交易，
你允许了以后呢，啊，就它产生的问题是会有性病传染的问题，哦，会有多出其他小朋友的问题嘛？那这些其他小朋友就是所谓的他人，哦，那这个就是外部性。有外部性的情况下呢，这个 invisible hand 呢，可能就会有点问题，哦，就是说，哎，你们去爽了，结果呢，其他的没有爽到，很倒霉，哦，那这个时候政府当然要介入了，哦，这个时候政府当然介入。那所以呢，因为这个样子呢，哦，就说我们必须更深入的去了解这个市场，哦，你必须要更深入的了解市场，而不是只是凭说，哎，我呢，哦，是精英，比较聪明，那，啊，我知道说什么东西是好的，什么东西不好，那我就要来干预跟介入，哦，又不能是这个样子，可能要直接去了解这个整个市场本身，哦，所以这个就是我对上个礼拜，哦，我们讲那个关于这个经济效率啊，哦，这个市场均衡，哦，这个最后把它这样提完，哦，有没有问题？就这个部分没有了哈，哦，没有哈，我们就先休息五分钟，哦，那我刚刚提到的几个同学可能来前面一下。更多东西呢，你就必须要降，把价格下降。那，啊，为什么你要把价格下降？完全竞争市场背后的背景是什么？整个市场里面有很多的小厂商，独占呢是整个市场呢就只有你一间厂商，所以你呢是面对整个市场，你面对整个市场。如果你面对整个市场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得到市场需求线是什么，它是负斜率的需求曲线了。你面对整个市场，整个市场的需求曲线是负斜率的曲线，所以如果你要卖的更多的时候呢，你就必须要降价，哦，你就必须要降价，哦，所以这个就跟我们在讲完全竞争市场的那个特性不一样，哦，如果你要卖多一点的时候呢，哦，你就必须要降价，哦，你就必须要降价。哦，你就必须要降价，哦，如果你要卖的更多的话，你就必须要降价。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呢，你面对整个市场，哦，你面对整个市场，哦，你面对整个市场。那也因为你是面对整个市场，整个市场只有你一间厂商，哦，所以当我们在讲完全竞争的时候，我们说如果你今天把价格上涨，那顾客全部都要跑掉，哦，因为大家卖的东西都一模一样，有一大堆小厂商，你一价格一上涨，人家就跟别人买，不会跟你买，哦，所以呢第二个特性是说呢，在独占里面呢，哦，独占里面呢，你就跟完全竞争市场不一样，现在整个市场呢只有你一间厂商，只有你一间厂商，哦，不会像完全竞争市场一样，你把价格涨了呢，人家就跑掉。现在是只有你一间厂商，所以如果你把价格调涨的话呢，哦，需求线是负斜率的，只要它不是水平线，哦，它不是水平线，你呢仍然会有一些顾客，哦 ，you can still have some customer， 哦，你仍然可以找到一些顾客，哦，你仍然可以找到一些顾客，哦，所以这个就是独占。哦，你可以跟完全竞争市场去比较，完全竞争市场是你呢总是可以以一个固定的价格来卖的商品，哦，然后呢你一调涨价格的时候顾客都会全部跑掉。独占是什么呢？如果你要卖更多产品，你就必须要降价，然后呢可是呢好处是你如果调涨价格的时候顾客还会在。为什么？因为这个时候呢你是面对整个市场，哦，面对整个市场。那什么叫做面对整个市场？举例来说，哦，在过去我们的那个通讯服务呢，现在可能还是一样市话，哦，市话现在可能不大一样了，哦，现在有很多其他替代性的服务，哦，可是呢 local phone 市话室内电话，哦，这个东西呢以前就只有中华电信一间嘛，哦，只有中华电信一间公司在做，那这个就是独占，哦，那在20年前呢所有的通信，哦，通信电话的服务呢就只有中华电信这一间，这个就是独占，它面对整个市场。那在20、30年前的时候呢，还没有那个台塑石油的时候呢，加油，哦，买汽油这个东西呢，汽油全台湾呢也就只有中油这间公司，哦，那这个也是独占，哦，这个也是独占。那现在呢，你要使用电力服务呢也只有台电这间，哦，一般消费者只能跟台电买，哦，虽然有民营电厂，可是民营电厂是生产电卖给台电，台电再卖给大家，哦，台电再卖给大家，那这个呢也是独占，哦，这个也是独占。所以我刚刚讲的是什么？电力的市场、通信的市场，
或者说我刚刚讲的是什么汽油的市场，汽油市场在二三十年前的汽油市场，现在汽油市场当然不是，现在有台塑跟中油两间，那通信市场呢可能也很多间，可是在三十年前以前的都是一间，电力现在还是一间，那这种就叫做独占，整个市场只有你一间厂商。好了，那可是你现在就会有个问题，那我怎么样界定什么叫做一个市场？电力市场容易理解，通信市场容易理解，汽油市场容易理解。那可是呢，如果我说非常非常特定的商品呢，比如像那种楼梯角餐厅的意大利面，大家知道楼梯角餐厅，知道楼梯角，有人点头，有人不知道。楼梯角在那釜山国小后面一间在卖意大利面的，那个意大利面大概100块左右了，100块左右，100块左右嘛，点头同学，刚记得100块左右。还是说会贵一点，贵一点，90块，90块就有了，90块就有了，100块，这好像是还要加什么加套餐嘛，还要加套餐。楼梯角大家不知道，不知道，在武德店那里啦，武山国小后面有个武德店，武德店边要五店那个黄色，那它旁边就是楼梯上去，那个楼梯可以一路走上去，走到千光寺，然后千光寺还有楼梯可以走到忠烈祠上面，那边那个是古代的餐道嘛，就是日本时期的时候上面有个神社，然后那个是餐道。那个楼梯角餐厅的意大利面，很像不少同学会去那边吃啊，有的人可能不知道，你们可以去试试看。不过它的问题是会等很久，会等比较久了，不过还蛮好吃的。OK， 好，那比如像楼梯角餐厅的意大利面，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一种特定的产品，特定的产品，因为它的意大利面呢，跟哈曼星这边还有没有什么其他卖意大利面的？帅老板旁边。对，那间非常难吃嘛，就是我们光光而已嘛，50-60块那间，那间那个意大利面吃起来像那个台式的干面嘛，对，而且它酱是加番茄酱而已，我大概像刚刚讲台式的干面一样，就是它顶多是弄番茄酱而已，但是番茄酱现在拌拌的，不过很便宜啊，非常非常便宜啊，50-60块而已，50-60块，那像意大利面，哈巴星这边有没有意大利面？有嘛，隧道口那边有一间。这你能不能说它是独占？很像也不大行。可是呢，如果就某一种特别的特定商品，它的那个意大利面跟那个隧道口旁边出来那个意大利面味道也不一样，风味也不一样。它有一些独特的风味。所以呢，你可以说它是一种特定的产品，你可以说它是一种特定的产品跟特定的产品。所以如果你今天限定就是某种特别的口味，就是它那个口味的意大利面，它就是独占，对，它就是独占。可是呢，你又不能说它这个意大利面呢，在这边就只有它一间还有其他间。那这个东西呢，就叫做独占性竞争的这种东西就要独占性竞争的这种东西就是独占性竞争。大多数将来大家出去做生意卖的大概都是这种东西嘛，对不对？大家卖的都是像什么文艺复兴的奶茶文艺复兴奶茶是比较特别嘛，或者御茶点的奶茶，那个是普洱加奶茶，御点茶对不对？御点茶是普洱茶加奶茶。他的普洱茶，听说我一开学上课有跟大家讲嘛，他那个普洱茶听说从云南来，他说是真的普洱茶，那对他旁边打那个就是同一间开的，对，同一间。然后那个老板，我有跟他聊过，他就据说啦，不知道是不是真的还是假的，据说那个少山头里面有个土地公庙，那是他们家的，就那个土地是他们家，他们捐出来给人家盖庙的。不过那个老板很操心，就是他就说他很厉害，他也不知道是真的假的。跟他聊，他就说他。就是反正做很多生意做很大这样子，然后他对普洱茶非常看好，所以他就进了很多普洱茶，然后囤在那边。他说普洱茶这个东西越囤越久，越囤越久不会坏掉的。他看好价格会上涨，所以他就开始在建仓，就在买普洱茶。那他也不怕跟你讲，因为他就说反正这个好的那个货源他已经弄到，可是我也不知道是真是假。反正anyway他就卖，就有在卖这个御点茶。御点茶这个很特别。这御点茶这个茶，文艺复兴这个茶呢，你可以就说它是一种特殊的产品。特殊的产品，它涨价的时候顾客会不会跑掉？不会，还是会有爱好者啊，还是会有爱好者。那不过呢，它呢，你可不可以说它是全整的哈曼星就只有它一间，好像不大行那个奶茶这个生意呢，奶茶这个生意呢，在这边一大堆间嘛，有50岚，有鲜茶道，然后还有什么？还有青绿是不是？青玉，还有青玉，所以很多间。青玉，青嘛，我嘛不知道大概说，然后我们再叫什么名字 ？OK， 我每次去喝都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我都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因为我都是去食堂或先查到，我都去食堂或先查到。好啊，偶尔去玉点茶。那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同样就奶茶这个东西，你看到一些竞争者，可是呢，它有一些独特性，它呢，如果它把价格上调涨了呢，它还是可以有一些 customer。
那可是呢，它如果要卖更多的话呢，它就必须要调降它的价格，哦，因为不是说它的这个不市场里面的不是它不是怎么样，市场里面的不是一大堆厂，它的市场没有那个，它的市场它不是说市场里面一大堆间，它多买一点呢，这个价格还是一样，不是这个情形，因为它呢是一种独特的，相对来说还是一种独特的产品，哦，还是一种独特的产品。哦，所以这种就是独占性竞争，哦，这种就独占性竞争。哦，那当然你说它是独占，好像跟台电跟那个什么跟那个中华电这种比，你看他就觉得哎不大对，哦，所以我们就有个独占性竞争这个特出来，哦，去区隔跟那些什么台电啊、自来水公司啊、哦、中油啊这些大公司相比，哦，它有一些竞争的特性，就像我刚刚讲的，哦，奶茶，哦，还是有一些竞争，可是呢它也是一种相对来说也是一种特殊的产品，哦，它也是符合这两个特性。好，所以在独占之下呢，在独占之下呢，我们怎么样来讨论说，我们怎么样来讨论说，如果你是个独占厂商或独占性竞争厂商，你卖的是一种特殊的产品，你的这个市场满足这两种特性的时候，你怎么来，你怎么样来决定你的定价，跟怎么样来决定你的那个生产的决策，你怎么来做这个东西？好，我们接下来就来讨论这个问题。我们先讨论一个最基本的这个情况。这个情况叫做 uniform price， 统一定价，哦，统一定价，哦，统一定价。什么是统一定价呢？比如像你今天卖奶茶，好，御点茶的奶茶，哦，普洱奶蒙古奶茶一杯40块，对不对？如果你今天涨价到45块，就是全部对所有人都是卖45块，哦，这个叫统一定价。啊，如果你40块降价到35块，就是全部人统一都卖35块，哦，这个叫统一定价，哦 ，uniform pricing， 统一定价。哦，等一下我再谈。在独占厂商里面呢，它有些时候可以采取，哦，不同的设定不同的价格，哦，那个比较复杂，我们先不要讲那个。我们现在讲说全部的都设定同一个价格 ，uniform pricing，哦。那如果是 uniform pricing 的话，我们怎么来谈这个问题呢？基本上，我们呢，哦，先来回想，在完全竞争的时候呢，我们怎么样谈厂商的决策？厂商是为什么要在市场里面要赚钱嘛，对不对？啊，要赚钱，要赚利润。所以他的决策呢 ，follow 一个原则，就是要让他的利润最大，要让他的利润最大。独占厂商呢，我们一样也可以这样来想，哦，一样也可以这样来想。所以我们一样先把他的利润写下来。好，你们现在被期中考被我搞过一次，大家很快写这个东西吧。利润怎么写？好，哦，利润呢，你知道它是 Q 的一个函数，对不对？然后呢，利润是什么？你赚到的钱 P 乘以 Q， 然后呢，减掉你的总变动成本。再减掉你的总固定成本，对不对？利润长这个样子，哦，利润长这个样子。好，那你们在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呢，哦，你们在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怎么写这个东西？ P 乘以 Q 减掉 TDC 减掉 TFC， 对不对？好，完全竞争市场我把它写下来，哦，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呢，哦，你们大家都已经被我搞过一次了，哦，P 乘以 Q 减掉 TVC 减掉 TFC， 这个就是你的利润。然后完全竞争市场呢，最大特色是什么？你总是可以用个固定的价格来卖的东西，对不对？所以说，哦，你总是可以用个固定的价格来卖的东西，这表示什么？你的这个 P 是什么 ？Constant， 是常数，哦，是常数，哦，完全竞争的时候是常数。好，哦，那我刚跟大家说。独占跟独占性竞争最大的特性是什么？你现在如果你要卖更多一点，你就要把你的价格调降，哦，你就要把你的价格调降。你呢是面对整个市场，哦，不论这个市场是电力的市场，还是这个独特产品御点茶的这个蒙古奶茶的这个市场，那这是一个独特的商品，哦，这个市场你面对整个市场，所以如果你要卖更多，你是不是要降价，对不对？同样，如果你涨价了。啊，顾客，哦，还会有一些留下来，所以你跟完全竞争市场不一样。完全竞争市场，你的定价是什么？就是 follow everybody 市场说价格是一杯奶茶10块，你就定价10块，哦，你不会定个50块，哦。可是如果你是独占完全独占性竞争，哦，像
文艺复兴按奶茶比较贵嘛，我的高干皮，哦，御点茶40块，然后那个什么那个鲜茶道的跟那个五十兰好像就比较接近嘛，他们那少的我挂少的抠，哦，然后当然他们口味一大堆了，所以可能我讲是某一种奶茶了，某一种奶茶，哦，鲜奶的跟奶精就不一样嘛，对不对？那有时候加珍珠就不一样嘛，哦，那红茶跟绿茶来配也不一样嘛，乌龙茶配也不一样嘛，哦，千奇百怪，哦，千奇百怪一大堆，好，所以呢，独占跟独占性竞争的情况下的时候呢？哦，因为你是面对整个市场，所以这个时候呢，你的利润 P 乘以 Q， 这个 P 呢，它就不会是常数，哦，它就不会是常数，它是什么？你看到上面那两个条件，你要卖得多，你要降价，你涨价还有一些顾客跑掉，所以你知道你的价格呢不是常数，然后跟 Q 有关系，哦，跟 Q 有关系，哦，所以呢。这个时候呢，哦，你的利润函数写成这个样子，哦，现在价格是 PQ 的一个函数，哦，价格呢是 Q 的一个函数。当我们在分析独占跟完全竞争的时候呢，最大差别呢也就只有这个，哦，再重复一次，完全竞争价格 P 是常数，独占的价格 P 不是常数，就这样子而已，哦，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因为价格不是常数呢，哦，分析会变得不大一样，可是因为不一样，这样也就做到这里，所以相对来说也不会太难，哦，也不会太难，哦，所以呢，我们那时候讲完全竞争的时候，讲说那个完全竞争的时候，你怎么去做你的最适决策，让你的利润极大化，对不对？所以我们说利润极大化的时候，条件是什么？哦，利润极大化的时候条件是什么？哦，利润极大化的时候呢？哦，极大化的时候呢，我们就是怎么样，要 maximize 你的 P 嘛，对不对？ maximize 你的 maximize 你的 Pi 啊， Pi 是 Q 的一个函数啊，所以我们就是对把你的 Q 呢，哦，把你的 Pi 呢 Pi 是 Q 的一个函数呢，把 Pi 呢对 Q 求为分设它等于零，记不记得？哦，你们考试都考过这个东西，所以很清楚完全竞争的时候我们怎么来找最适的那个产量，派是 Q 的一个函数，找最大值怎么样？就把派对 Q 求为分设它等于零嘛，找到 Q 就是最适的 Q 嘛。所以一样，我们在独占的时候也是这样来找，哦，也是这样来找。来，我把完全竞争写一遍下来，让大家复习一下，哦，让大家复习一下。完全竞争的时候呢，完全竞争的时候，完全竞争的时候呢，底派 over 底 Q 呢等于什么呢？ P 乘以 Q， P 是常数，所以 P 乘以 Q 把它对 Q 求为分会是什么？就会是 P 嘛，对不对？然后呢 TVC 对 Q 求为分是什么？ MC 嘛，对不对？ TFC 总固定成本对 Q 求为分是什么？零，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得到这个东西，哦， P 等于 MC， 这个是完全竞争的条件。独占呢跟完全竞争最大差别是什么？最大的差别就是我现在呢 P 呢是 Q 的一个函数，所以当我把这个东西对 Q 求为分的时候呢，因为 P 不是常数，常数什么意思？20、30一个固定的数字嘛，所以比方是 30Q 就直接微分下去就剩下30啊，可是现在 P 是 Q 的一个函数，你不能够直接这样微，不能够微了要剩下 P 出来，不能够这个样子，哦，所以它的微分就会变成是，你就会变成是对P Q，哦，乘上 Q 这个东西呢，哦，做微分，哦，然后减掉 M C 等于零，哦，你现在做出来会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哦，你现在做出来会是这样的一个东西。一般来说呢，我们把这个事情呢，把它叫它叫做 M R， 我们叫它叫做 M R， 所以得到的条件呢叫做 M R 等于 M C， 哦，叫做 M R 等于 M C， 哦，这个就是独占的条件。好。这就是独占条件，哦，那当然你在这边你会有一个问题，那什么叫做 M 啊？什么叫做 M 啊 ？M 啊，我说这个叫做 P 乘以 Q 乘 P 乘上 Q 等的这个东西对 Q 求为分，我说这个叫 M 啊，这是什么一回事？好，哦，我们很快的来讲一遍，哦，然后我们就可以休息一下，哦，我们很快的来讲一遍，哦，这是什么意思呢？哦，这个 M 啊是什么意思呢？哦，基本上是这个样子。我们说呢，现在你是独占厂商，所以你现在面对的是整个市场。什么叫整个市场？哦，假如说这个需求线，
你现在面对整个市场，这个就是你面对整条需求线。哦，你面对整条需求线，那你面对整条需求线呢？哦，假设我现在来看，你面对整条需求线，哦，假设呢，你本来呢，定价是35，哦，然后呢，你的可以卖出的量是30，哦，举例来说，这里面的整条需求线，这条直线比较简单一点，哦，需求线你假设说你本来定价是35，然后你现在卖出的量呢是30，哦。哦，比如像我现在把它写下来，哦，现在把它写下来，哦，好，哦，如果呢，你 set 哦这个 P1 呢等于35 ，Q1 呢等于30，那你整个 P 乘以 Q 是什么 ？P 乘以 Q 你觉得等于是1050哦，1050。那这个 P 乘以 Q 呢，我们说呢，这个 P 乘以 Q 呢，我们说它叫做 TR 哦，我们说这个叫做 TR 哦，就是 Total Revenue。R 是 REVENUE revenue 那个字，哦 ，total revenue。好 ，total revenue。好，那为什么我们用 MR 来讨论呢？你现在来看，哦，什么叫 MR？ 是这个意思。如果你今天设定 P 是35，你面对整个市场，你 Q 卖三，你 Q 是30，那我今天这样讲。哦，你假设你今天卖这个是什么？你卖奶茶，哦，35块钱啊，今天卖出30个单位，哦，30个单位可能一个单位是100的，哦，一个单位100，可以卖出3000杯。好，那你现在想说，你今天对这个数字不满意，你说你明天要多卖10单位，你明天多卖10单位，来，请问，如果你明天要多卖10单位，我可以说我增加的 P 乘以 Q 会是35乘以10单位嘛？如果我明天要多卖10单位，我可以说我增加的我，如果我明天要多卖10单位，我可以说我如果明天能够成功多卖10单位，我能够增加的 P 乘以 Q 会是10×35，350吗？不会嘛？为什么？要降价嘛？对，不会哦，不会啊，不会。来，所以我把它写下来。哦，若明日哦，如果你明天哦，若明日。哦，要多卖10单位，哦，10单位，哦，这个 TR 呢不会增加，哦，不会增加，哦，不会增加10×35，为什么？你要降价，哦，不会增加10×35，哦，5×35，为什么？因为你要降价，哦，要降价，哦，要降价，哦。要降价，不会增加35哦？为什么？因为你要降价哦，要降价。好了，那要降价，那要降价降到哪里去呢？哦，如果我今天说从这个需求线来看。哦，降为 P 等于30，哦 ，P 等于30，哦，降为 P 等于30，哦，如果我说今天降价成 P 等于30，啊，如果我说降价成 P 等于30的话呢，哦，这个需求量呢变成40，可以多卖10单位，哦，要降成30才可以，降为30呢才可以多卖10单位，哦，才可多卖10单位。好，如果我说降为30以后才可以多卖10单位，请问我所增加的 P 乘以 Q 会不会是30×10？不会，为什么？对，之前卖的也要降价。哦，所以如果我呢，今天呢，把价格降为30，哦，我 T 乘以 R 呢也不会变成。30×10也不会变成30×10，我 P 乘以 Q 的变动也不会是30×10，我把它写下来，哦，降为30。那如果是这个样子的话呢，哦 ，TR 呢也不会增加，哦，也不会增加30×10，为什么？因为我们说这个叫做统一定价，所以如果你降为30的时候呢？你本来用35块卖30单位的这些人呢，你一样要用35块卖他，因为这个叫统一定价，哦，这个叫统一定价，哦，这个叫统一定价，哦，
之前呢，因为要统一定价，要统一定价，所以呢，之前呢，用30块的呢，之前呢，用35元卖出去的呢，现在也要用30来卖，现在也需要用30来卖，现在也要用30来卖，所以新的 P 乘以 Q 会是多少？新的 P 乘以 Q 呢，会变成是什么呢？30乘以40等于1200，所以你增加的呢，增加的部分呢会是多少？增加的部分会是1200减掉105，就只有150，增加的部分只有150，那这个怎么样从图形上来理解？你本来卖的是35乘上30这一块，你现在呢为了要多卖10单位，你必须要降价成30。你降价成30以后呢，你以前的人呢，也以前用35块买的人呢，这30单位你也必须要降价成30，因为这个叫做统一定价，所以你增加的利润是什么呢？你增加的 P 乘以 Q 增加的那个 total revenue， 你是增加这一块，可是因为是统一定价的关系呢，你会减少蓝色的这一块。你会减少这一块，所以这个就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 PQ 的变动，这个 P 乘以 Q 的这个变动。当你面对整个市场的时候呢，你要多卖10单位，你就必须要降价。那因为你是 uniform pricing 统一定价，所以你过去呢用比较高的价钱卖的人呢，现在也一样要用一个新的比较低的价格来卖，比较低的那个价格来卖，所以当你是独占厂商的时候，你就必须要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就必须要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因为你现在呢不是总是以一个固定的价格来卖的东西，你的这个价格是你要卖多你就必须要降价，你要卖多就要降价，所以我们就可以来算说这个总的这个收益 total revenue 的变动会是长怎么一回事，前面这个需求线呢，如果我说它的这个需求线长的是这个样子， P 等于50，减掉二分之一 Q， P 等于50减掉二分之一 Q， 所以这个就是刚我需求线的那个样子，如果我价格设35的时候呢， Q 会是30，价格设30的时候 Q 会是40，好，所以 total revenue 会是什么东西呢？ total revenue 是 P 乘以 Q，然后我说你现在面对整个市场，所以你 P 不会是个常数，不会是我们在讲完全竞争的时候呢 P 是20、30带数字进去，不是，你现在的价格是什么？你现在面对整个市场，所以你现在的价格会是这个样子，你要多卖的多你价格就要下跌，价格要你东西要卖的少价格就会比较高，你现在的整个市场是长这个样子，所以 total revenue 是 P 乘以 Q， 你的 P 呢就要带这个东西进来，50减掉二分之一 Q， 它是一个 Q 的函数，它是一个 Q 的函数在这里，Q 的一个函数，所以你会得到你的这个什么呢？你的这个 PTR 呢会等于50 Q 减掉二分之一的 Q 平方。那我们 marginal revenue 呢？我们刚刚说 marginal revenue 呢在这里，我们说怎么定义？底 P 的 P 乘以 Q 再对 Q 求微分嘛，对不对？那我们现在出来了上面这个 total revenue， P 是 Q 的函数， P 乘以 Q 就是这个东西，所以你就是照刚刚上面那个这边讲的，它是底 TR over 底 Q， 底 TR over 底 Q， 那这个东西我用红笔把它写下来，跟刚刚的那个做个对照，跟刚刚那个做个对照，就是底呢 P 呢 Q是 Q 的一个函数乘上 Q，然后呢你把它对 Q 求微分，就是这样的一个东西，所以你把它对 Q 求微分，你就会得到50减掉 Q， 这个就是 MR， 这个就是 MR。
这个就是 M 啊。哦，后面能看得到吗？哦 ，OK 了哦。所以 M 呢，我就可以在这个一样在这个上面画下来。M 呢，它是长这个样子。哦 ，M 啊 ，M 啊，哦 ，M 啊。哦，如果需求线呢是 P 等于哦五十减掉二分之一 Q，P 等于五十减掉二分之一 Q。M 在这边呢，它就会等于多少？五十减掉 Q 哦，五十减掉 Q 哦，在这个地方哦。好，那我们得到了 M 以后呢，考试的时候呢，我通常就像你们这次考试一样，我通常会给你总成本函数啦哦，总成本函数，那叫你求独占厂商的最适策略，你就是带这个 M 等于 MC， 它就解决了哦，就会解决了哦，就会解决了哦。所以如果我今天给你题目是这个样子，我说若哦，若总成本呢 ，TC 总成本等于十加上八分之一 Q 平方。哦 ，TC 等于十加上八分之一 Q 平方。第一块是什么？不随 Q 变动而变动嘛，所以这个叫总固定成本。第二块呢，随 Q 变动而变动，就是总变动成本。哦，所以如果我跟你说这个东西的话呢 ，TC 等于这个事情，那 MC 等于多少？这是大家考试都会做，所以我就很快就把它做下来。哦，四分之一 Q， 四分之一 Q。在做题目的时候呢，我会跟你问你说，哎，独占厂商他面对的市场长这个样子，哦，然后呢，他的总成本长这个样子，叫你求他最适的产量是多少，你就带 M 等于 MC 进去，就会做出来。哦 ，M 等于 MC 做进去就可以跟完全竞争情况一样，所以 MC 在这里 ，M 在这里，哦，所以呢 ，M 等于 MC， 哦，你就会得到说呢。M 是多少？五十减掉 Q，MC 等于多少？四分之一 Q 哦，所以得到呢，你最适的 Q star 呢是四十哦，最适的 Q star 会是四十啊，最适的 Q star 会是四十呢，你再带回去你的需求线，你的需求线是什么？需求线长什么？需求线是这个五十减掉二分之一 Q， 不是这个五十减 Q 哈、哦，记得很多同学过去做题目都会犯错哦 ，Q star 等于四十，所以你就可以得到呢这个固哦。P star 呢？哦 ，P star 呢等于五十减掉二分之一乘上四十，哦，就会等于多少呢？三十。好，那同样的呢，你也可以得到你的 MC star 会是多少 ？MC star 等于多少呢？你的 MC 在哪里？四分之一 Q 嘛，对不对？所以你就得到 MC star 等于十。哦，那通常题目到这里就完结。哦，通常题目到这里就完结。哦，所以独占厂商的时候呢，这个题目不会太难。哦，题目不会太难，跟完全竞争，如果你完全竞争可以顺利的作答，独占呢大概也很简单。哦，就是把这个 P 呢，以前是 P 等于 MC 嘛，它、啊、现在 P 改成 M 啊、哦，为什么会改成 M 啊？因为独占的时候呢，你的价格不会是一个常数，价格会是常数，就这样子而已。哦，就这样子而已。啊，重点就是你要知道怎么求 M 啊，啊 M 就是 P 乘以 Q， 啊把 P 跟 Q 弄出来，然后把它整个呢对 Q 求微分，就可以得到答案。有没有问题 ？OK 啦，有问题下课再来找我们，先休息五分钟。来问了哈，我有几个东西再澄清一下，来都听。哦，这个第一个是说呢，哦，我们讲的这个，我们说呢，在独占的时候呢，哦，独占的时候，厂商怎么做定价的决策跟那个最适产量的决策？哦，我们讲这个最基本的模型哈、哦，是说，我们先从这个最基本的开始。最基本是什么呢？假设它哦，假设它现在是整个市场里面它就只能定一个价格哦。比如像说你要卖御点茶的这个茶哦，蒙古奶茶哦，你卖四十块，就是全部人都卖四十块哦，没有说什么学生来卖四十块，教授来我就卖他五十块哦。我们现在讲最基本，这个叫统一定价哦。那当然很多情况下你会看到这种情况。哦，教授来就卖贵一点，哦，学生来就卖便宜一点，哦，有这种情形，那、啊、这种就是比较复杂的哦。那我们是先从这个情况来讲，统一定价，哦，就是整个市场都定一个这个价格，哦，最基本的状况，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始来出发。那我们说呢，这个完全竞争市场跟独占市场最大差别就只有一个，完全竞争的时候呢，价格是常数；独占的时候呢，价格是 P 是 Q 的一个函数，哦，价格 P 是 Q 的一个函数，哦。所以我刚刚上课的时候用这个东西来跟大家讲，是讲说呢，就是在讲说你在独占的时候呢，你是面对整个市场哦。所以如果你今天比如像你的价格是35 ，Q 是30，如果你想要再多卖十单位的话呢，
那个情况就会跟完全竞争不大一样。哦，我们刚刚上课讲这个时候就是要讲这个意思，就是说你在完全竞争的情况下，如果你今天价格是35 ，Q 是30，你要多卖十单位，请问你的总收益 P 乘以 Q，total revenue 的变动会是多少？在完全竞争的情况之下，你要多卖十单位，你 total revenue 的变动会是多少？就是十再乘上35嘛，对不对？所以非常简单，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你总是以一个可以用的固定的价格来卖你的产品。可是，在独占的时候呢，不一样。为什么？因为你必须要降价，你必须要降。如果你要多卖的话呢，你就必须要降价。为什么要降价？因为这时候你是面对整个市场，你的 P 呢不能总是一个固定价格来卖 ，P 会是 Q 的一个函数，所以你就必须要降价。那降价的话，你要多卖十单位，你就必须要降价。降价要降到多少？哦，举例来说，在这个例子里面，降价会 P 降为30 ，P 降为30才可以多卖十。这个时候呢，你总收益的变动呢，哦，总收益的变动就不会像刚刚那个样子哦。完全竞争的时候呢，如果你要多卖十单位，就是10×35，好，10×35，这个就是你总收益的变动。在独占的时候，你就必须要降价，而且因为 uniform pricing 的关系呢，你过去用35块卖的呢，现在也要用30块来卖，所以你的总收益的变动就会比较复杂。它会是什么呢？你多卖十单位，用比较低的价格去卖，可是你以前的用比较高价格卖的人呢，也必须用比较低的价格来卖哦，所以它总收益的变动就会是以前是35×30，现在是30×40，哦，就会是这个样，就会是一块增的这一块呢减掉少的那一块哦，你现在要多卖，对不对？以前用35的，现在用30来卖，所以你是不是会减少一些收益，对不对？你过去30杯，每杯都是用35块卖，现在这30杯呢会减少5块收益，可是你可以多赚哪里？多赚多卖的10杯，但是多卖10杯呢是用30块在卖的，哦，一增一减之下呢，你总收益增加部分只会剩下150，哦，只会变成150。所以在独占的时候呢，你在考虑这个总收益 P 乘以 Q 的时候就会比较复杂一点。你要考虑说你要多卖，对，你要降价，然后你要降价多卖，可能会多些钱进来。可是因为 uniform pricing， 你可能要考虑到说，你以前可以用比较高价格卖出去呢，现在也必须要用比较低的价格来卖，会有增会有减。哦，会比较复杂，因此呢，哦，我们有些时候可以用数学式来表达它，哦，我们用数学式来表达它，哦，我们就用那个什么 T R 等于 P 乘以 Q， 哦，然后呢，我们就设得到那个你的 T R 呢是 Q 的一个函数，然后呢，我们定义 M R 是什么呢 ？M R 是 T R 对 Q 求微分，哦，所以得到这样的东西，哦，然后我们一样，哦，我们刚刚这边已经擦掉了，哦，我们刚刚这边已经擦掉了，哦。哦，所以最适的条件呢，我把它写下来哦。最适条件呢，哦，其实因为总利润的函数长得都很像，唯一的差别就是我 P 现在是 Q 的一个函数，所以最适的条件呢，跟完全竞争的时候呢，没有差太多哦，一样是类似一个什么东西等于 MC 的哦。不过呢，差别只是说，因为现在我的 P 是 Q 的一个函数，所以我现在就写成是 M 啊。哦，我现在就写成是 M 啊，数学是刚刚写给大家的哦，刚刚数学是写的，所以我现在就是 M 啊等于 MC 哦，所以因为这个样子呢，哦，我们就必须要了解什么叫做 M 啊 ，M 啊是这个东西底 P 啊除以底 Q 哦，底 P 啊乘以底 Q 哦。这边呢，我要跟大家提醒，很多初学者在这边犯一个错误，通常我考试呢都会故意设这个陷阱哦。M 啊，搞清楚，它是 T R 对 Q 求微分。那既然它是 T R 对 Q 求微分，所以当你做 T R 的时候呢，我说 T R 是 P 乘以 Q， 你要把它搞成是 Q 的一个函数。哦，考试的时候呢，我会设陷阱，怎么设陷阱？比如像我会比较贱一点哦，我会设成是说呢，我会设成是那个 Q 等于100减掉2 P， 哦，我会设成这个样子。那很多人会犯错，会犯什么错误？他会直接说。哦 ，Q 等于100减掉2 P， 然后呢，他就会说 ，OK， 老师说那个 T R 呢等于 P 乘以 Q， 所以呢，我就是 P 乘以 Q， 啊 ，Q 是这个样子，我就会带进来，所以会设成100 P 减掉2 P 平方，哦，然后看这里是 P， 啊没有 Q， 怎么办？没关系，我就是对 P 求微分，哦，有些人考试会这样做，哦，他就是他没有记清楚，哦，然后呢，你搞成这个样子以后，你就会。说想说 M 啊，好吧，那我这边没有 Q 啊，是 P 啊，我就是说，我就会把它对 P 求微分哦，对 P 求微分。我跟你说，这样做会是错的哦，这样做是错的哦，这样做是错的。所以你要记得哦，你要记得，你
做 TR 哦，因为 M 啊是 TR 对 Q 求微分，所以你要把它换成 Q 的一个函数。如果你搞到这样剩下 P， 你一样要把它换成 Q 的一个函数，然后再对 Q 求微分，这样搞出来的才会是 marginal revenue 哦，才会是 marginal revenue 哦，才会是 marginal revenue 哦。所以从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得到 marginal revenue 长什么样子了哦，五十减 Q 哦，那五十减 Q 画出来，五十这样画出来是这个样子。考试的时候有时候会直接考你哦，把这个图画出来。然后呢，给你的 MC 线就像你们这次在考试的时候一样哦，比如像我这边有一条 MC 哦 ，MC 等于 M 啊哦，找出最适的那个 Q， 找出最适的那个 Q star 出来，然后，所以如果我考试的话，可能会给你这种那个 MC ABC 哦，然后呢 AC 哦，可能把这个 MC ABC AC 画上去，好像这个样子哦。那如果以我们刚刚这个例子来说，我给你 M R， 我给你这个 P 市场需求线，然后呢，你去把 M R 找出来，那我一样给你总成本线，哦，总成本线，你们现在考试考过的都应该知道走这个总成本线长什么样子嘛，对不对？总固定成本、总变动成本，最求出 M C M R 等于 N C， 求出最适的产量出来。所以你知道最适的 Q star 是40 ，P star 是30 ，M C star 是10。根据这个计算呢，我们可以定一个新的东西哦，我们可以定一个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叫做 incremental marginal percentage 哦，这个叫 incremental marginal percentage 哦。哦，这个叫做Lambda index 哦，这个叫 Lambda index 哦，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呢？一般来说呢，它呢可以把它定义成 P 减掉 MC 哦除以 P 哦 P 减掉 MC 除以 P， 什么意思？这个东西是这个样子，你可以理解它的概念是什么？如果你是独占厂商哦，那你生产这个东西成本是十块钱，可是因为你是独占。哦，我们说完全竞争的时候会在 P 等 MC 的地方嘛，对不对？所以假设你这个成本是它，你就可以理解这个完全竞争厂商的东西就 P 等 MC， 所以你最后是放在你生产这个东西的成本，你可以想象说，虽然我们讲是边际成本哦，生产这个东西的成本是十块钱 ，P 等 MC 就是你用十块钱卖出去嘛，成本是十，你用十块卖出去，这个叫 P 等 MC 嘛，对不对？完全竞争市场，那独占厂商呢？独占厂商是 MR 等于 MC 啊，那 MR 你看从图形上看 MR 一定比 P 还要来的低，对不对？ MR 一定比 P 还要来的低嘛，对不对？所以你在这边你就看到你在独占厂商的时候，你会有一个情形是这样，比如你生产这个东西成本是十块钱，可是因为是独占厂商，你可能可以用二十块或三十块把它卖掉啊。在这个例子就是这样，边际成本是什么？你生产这个东西哦，多增加一单位的时候呢，成本多增加十。哦，啊，假设我用比较简单的东西，哦，通常考试的时候我可能会考一些非常简单的条件，就是说让你那个 MC 等于 ABC 啦，哦，啊，那个就是一个常数来做，非常简单，哦，非常简单，有些时候会设这种条件，哦。那如果你是独占厂商的话呢，因为你是用 MR 等于 MC 来决定你的这个最适的产量，那 P 总是比 MR 来的高 ，P 呢，哦，就是你的这个需求线总是在 MR 之上呢，对不对？所以你就可以看到一件事情，独占厂商的时候呢，你成本如果是十的话呢，你通常不会用十把这个东西卖掉，你会定价高一点，对，你会定价高一点。哦，啊，这个就是这个独占厂商的这个黑心程度啦。哦，黑心程度嘛，成本十块钱啊，你用三十块来卖掉，那，啊，你就多赚二十块钱。哦，那 Lambda index 呢，基本上就是在衡量这种黑心程度了。哦，你可以去这样理解这种黑心程度。成本十块钱的东西呢，你竟然用三十块来把它卖掉哦。Lambda index 就是在讲这个事情哦，黑心的程度哦，黑心的程度，或者说你可以额外多赚到的东西哦。所以在这个题目里面呢，我们刚刚的这个例子里面呢，你做出来最适的这个价格是三十，然后呢，边际成本是多少？是十哦。那所以可以得到它的 Lambda index 是多少？Lambda index i 哦，等于呢三十减掉成本，边际成本是十除以三十，就等于三分之二，或是等于是67%。哦 ，Lambda index 就在衡量这个东西。完全竞争的时候呢，是 P 等于 MC， 对不对？所以你可以理解它的 Lambda index 会多少？零嘛。哦，所以黑心程度是零。独占厂商。因为 MR 等于 MC 来决定它的最适产量，那 MR 线是什么？ MR 线是绿色的这条线，那价格的线呢？价格线是黑色的这个市场需求线啊，所以你可以看到市场需求线呢，
总是比这个 M 嘛绿色这个线还要来的高，所以总是会有黑心程度嘛，哦，总是会有黑心程度。好，所以那 Na Index 呢，可以理解它是在衡量这种东西，哦，它在衡量这种东西。那这 Na Index 呢，它有一个很有趣的特性，哦，我们很快的把它推导一次，哦，很快把它推导一次。它的特性是这个样子，哦。那 Na Index 它的定义是价格减掉成本再除以价格，哦，它成本我们用边际成本来代替它，哦，价格减掉成本除以价格，如果你价格卖30块，你的成本是10块，你就是多赚了20块，然后20块除以你的价格30，得到是67% 的黑心程度。哦，好 ，P 减 MC 除以 P， 那我们知道在独占厂商呢，在决定出最适的产量的时候呢，这个 MC 会等于 M 啊，对不对 ？MC 会等于 M 啊。哦，所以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写下来，最适的时候呢 ，P。哦 ，MC 会等于 M 啊，哦，然后除以 P， 哦，这个叫做最适的时候，哦，最适的时候，哦，最适的时候，哦 ，MC 会等于 M 啊。那 M 啊是什么东西呢？哦，我们用绿色笔来开始写。好 ，M 啊是什么东西？哦 ，M 啊是什么东西？哦，我们把它拆开来，变成一减掉 P 分之一。M 啊是什么东西？刚刚上面已经讲了 ，M 啊就是这个东西。P 是 Q 的一个函数，哦，乘上 Q， 然后整个这个东西对 Q 求微分，对不对？所以我就把 M 啊把它写出来，变成这个样子 ，D P Q 哦乘上 Q， 哦，然后再对呢 Q 求微分，哦，这个东西，哦，好，里面这个东西是 P 乘 Q 再对 Q 求微分 ，P 是 Q 的一个函数，哦，相乘项对 Q 求微分，你们微积分的课都学过这个怎么做，对不对？哦，你们微积分的课都学过这个怎么做，我就很快的把它写下来。哦，这个东西呢，在微积分的课你们都学过，所以我就直接这样写了。哦，对不对？它可以写成这个样子。哦 ，P 乘 Q 整个东西对 Q 求微分，所以就是 dP over dQ 乘上 Q 再加上 P 乘上 dQ over dQ 嘛，对不对 ？dQ over dQ 是什么东西？这个东西是一。对不对？好，所以我就可以继续怎么写，我就可以继续写啊。我可以写成一减掉，我就把一除以 P 乘进去，得到 dP over dQ 乘上 Q 除以 P， 对不对？然后再减掉什么 P 除以 P， 对不对 ？P 除以 P 是什么？就是一啊。所以最后我会得到一个什么东西？我会得到那个负的 dP over dQ 乘上。你会得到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是什么？这个东西长得像什么？这个东西就长得像弹性，对，长得像需求线上面的弹性。哦，所以它就会等于什么呢？它就会等于这个东西，哦 ，dP over T，dQ over Q， 所以会等于负的 h of d 分之一。哦，负的 h of d 分之一。所以它跟你讲什么？他跟你说，当你独占厂商在做决策的时候呢 ，follow M R 等于 M C， 哦，所以 follow M R 等于 M C 之后呢，你得到的最适的价格跟最适的成本，你可以去算出那个 Na Index 出来，黑心程度，黑心程度呢，刚好会等于呢，哦 ，M R 等于 M C 的这一点，哦，移上来这边这个需求线，就是说，在这里是什么？价格等于30，产量等于40嘛？哦，最适的价格等于30，最适的产量等于40的这一点的需求弹性哦，所以 I 呢就会等于这一点的呢需求弹性的导数哦，需求弹性的导数哦，来这边可能弄得不清楚哦。The Na Index 呢？哦 ，The Na Index 呢？哦，会等于。这一点呢，哦，这一点的需求弹性的导数，哦，这一点的需求弹性的导数，哦，会等于 the Na Index， 哦，会等于 the Na Index。好，那你可能会问，那我搞这个东西出来干嘛？这个东西后面有一些深远的意涵，什么意思？什么叫需求弹性？需求弹性的意思就是说，当我价格变动1%的时候，需求量变动多少%，对不对？所以如果需求弹性的值很小，表示什么意思？我价格上涨1%的时候呢，需求量变动的比例没有太大。需求弹性的值很大，表示什么意思？比如像说，如果你今天所面对的需求线是一条接近水平线，表示你价格上涨1%，需求量变动非常大，对不对？
需求线如果是水平线的话呢，价格弹性是多少？这条弹性是无穷大嘛，我价格一上涨呢，全部跑光光，跑光光到零啊，对不对？啊，如果需求线是垂直线的话呢，需求弹性是多少？需求弹性就是零嘛，对不对？所以需求弹性衡量什么？你价格一上涨的时候，顾客跑掉的程度，对，顾客跑掉的程度。好了，那这个跟黑心程度有什么关系？如果你价格上涨的时候，顾客都跑不掉，你是不是就可以很黑心？你就可以很黑心嘛，对不对？如果你价格上涨的时候，顾客都不会跑掉，你是不是就可以很黑心？对不对？你就可以 charge 他很多钱。啊，可是如果你价格一上涨，顾客就跑掉了，那你可能会多 charge 他很多钱，你就不能够 charge 他很多钱了，对不对？所以黑心程度是等于，黑心程度高等于一除以需求弹性的导数。好 ，OK， 可以这么说，等于市场垄断程度。哦，或是说你对这个消费者对你这个产品抗拒的能力啊，或是这样讲可能更好。哦，消费者对你这个市场、对你这个产品抗拒的能力，就是说，如果消费者对你的这个产品毫无抗拒能力，也就是说当你价格调整的时候，他们还是会继续去买。那结果就是你独占厂商就可以 charge 很多钱，对不对？成本假设是10，可以 charge 他100块钱，对不对？啊，可是如果消费者对你的这个产品毫无抵抗能力，那消费者对你的这个产品很有抵抗能力，你价格一上涨，他就说算了，我就去买别家的东西，那你能不能 charge 他很多钱？不可以。对不对？所以 the line index 后面呢，它有一个 implication， 就是它会等于负的一除以需求弹性，哦，需求弹性的导数，哦，所以它有这个意涵，哦，它有这个意涵，哦，可以理解吗？这个东西，哦，可以再仔细去想一下，哦，这个东西呢，其实是有这样的一个意涵，哦，这样的一个意涵。好，那我不知道他们多少时间，哦，可是我想我还是要讲一下。差别取价第一种情况，第一种情况，那我把这边擦掉，哦，因为这个跟你的跟你最后有关系，哦，所以我们要讲一下，哦，我们刚刚前面讲的呢，那个叫做差别取价 ，sorry， 那个叫做。统一定价，就是说你对所有人，对市场中的所有人全部都定同一个价格。对市场中的所有人呢，你是独占厂商，你卖你的产品给市场全部人，全部都定同一个价格。我们说这个叫 uniform pricing。那我说这个是基本模型。那我说呢，在独占里面呢，还有一些其他的情况，哦，比如像说你不见得都要卖给全部的人统一的价格，哦，你可以，比如像学生卖便宜一点，教授卖贵一点，哦，这个呢叫做差别取价。哦，差别取价，哦，这个叫差别取价，哦，这个叫差别取价，哦，所以我们现在呢，很快的来讲一下什么叫做差别取价，哦，那我从一个例子来说，哦，从一个例子来说，哦，这个例子是这个样子，哦，假设呢班上有六人，哦，然后这个六人呢含一个叫做甲的，然后不是甲甲，然后是含这个叫做甲，然后甲，哦，包含这个甲。哦，然后甲呢做一种很特别生意，这个生意是什么呢？做这个代写作业的服务了，哦，我知道有些人作业可是这样买的了，哦，代写作业的了，哦，所以以后你帮人家写，哦，不要当工具人，然后要记得跟人家收钱，哦，代写作业的服务，那不过呢你要交会的，哦，如果你不交会的话呢，他小考零分，哦，那你也会倒霉，哦，你也会倒霉，哦，好。假设班上有六人，哦，有一个甲，哦，卖这个代写作业的服务。然后呢，我说呢，哦，为了简化起见呢，我说这个卖一份作业呢，这个编辑成本呢，等于平均成本等于300元啊，哦，就是一份300元，然后平均成本，哦，就是一份300元，然后所以它的编辑成本也是一份300元。那我们假设有这样子一个生意，然后班上有六个人，然后有甲卖这个代写作业的服务，哦。然后呢，因为班上只有六个人，所以甲呢，哦，对班上的同学呢，哦，对班上的同学，哦，了若指掌，哦，假设班上的同学呢有 A B C D E 五个人，然后 A B C D E， 然后除了甲以外有 A B C D， 哦，另外五个人，好，哦，那每个人呢有不同的意愿来付这个付钱，然后比如像 A 这个人呢是纨绔子弟，哦，富二代，家里很有钱，又不想写作业，哦，他呢愿意出1000块钱来做这个生意。来买这个服务，然后 B 呢，哦，也是有钱公子哥了，哦，啊，可是呢，他可能稍微认真一点，他说这个，我不想付那么多，800元就可以了。然后 C 呢，哦，700元，哦 ，D 呢，600元，哦，
一呢500元哦，一是认真的小朋友，然后所以他就想说，我不要付那么多，500元我就够，多一点我就自己写哦，多一点我就自己写哦。好，我们现在谈谈说什么叫做 uniform pricing。我们刚刚前面讲统一定价，对，所以我们总是要把这个统一定价情况呢，跟等一下我要讲差别取价做个类比哦。假设你先从这个最简单的 uniform pricing 出来讨论哦。班上有6个人，包含你，另外5个同学就是你的潜在客户，不同的潜在客户有不同的意愿来购买这个东西。那假设呢，你今天是设这个，你今天是用统一定价哦 ，uniform price 哦，设定一个统一的价格。统一的价格是什么意思？全部的人都用同一个价格来卖，对不对？全部人都用同一个价格来卖啊。所以你可以怎么定你的价格？好，如果你定你的价格定1000块的话呢，多少人会来买这个服务？就 A 来买而已嘛，对不对？所以就是乘以一，就一个人。啊，如果你价格定成800的话呢，多少人来买？全部人都定800，啊，就谁来买 ？A 跟 B 会来买嘛 ？A 有消费者剩余，啊，本来1000块就愿意买，啊，800块就买得到，所以他有消费者剩余嘛，对不对？所以这个是800，然后2个人会来买。啊，如果你定700的话呢，多少人会来买？3个人会来买嘛，然后 A 跟 B 就会有消费者剩余嘛，对不对？他们就很爽，哇，本来1000块就要买的，700块就买到了。哦，800块要买的，他也觉得很爽，700块就买到。哦，啊，600的话呢，就是4个人。啊，500的话呢，就是5个人。哦，500块就是5个人。那这个呢是什么？这个就是这个市场需求线嘛。哦，这个就是这个市场需求线，对不对？这个就是这个市场需求线啊。哦，你知道说，如果你定价是1000的时候呢，有一个人来买；定价是800的时候，有2个人来买；然后700的是3个人来买。哦。600、400、550，这个是什么？这个就是需求线。一般所理解的需求线就是这个东西嘛，对不对？好了，那我们就可以来继续算一下，照我刚刚讲的 total revenue 跟 marginal revenue 我就可以来算这个东西，对不对？什么是 total revenue？total revenue 就是 P 乘以 Q 啊。所以如果你设定价是1000的时候呢，你的 total revenue 是1000；定价是800的时候呢，你的 total revenue 是多少？1600哦，1600。好，然后3个人的时候呢是2100，4个人是2400，5个人呢是2500。哦，你的 total revenue 呢就会是长这个样子，哦，你的 total revenue 就会是长这个样子，哦， total revenue 就长这个样子。那同样的呢，我们也可以来算 marginal revenue 吧。哦， marginal revenue 我们刚刚讲的是什么意思？底 T R over 底 Q 嘛，底 T R over 底 Q 哈，现在大家已经被搞过很多次了，都对这个概念应该很清楚。它讲的是什么？当我的这个产量变动单位的时候呢，总的 total revenue 变动多少，对不对？这个叫做 M 是底 T R over 底 Q， 它讲的就是这个意思。当我的 Q 变动单位的时候呢 ，total revenue 变动多少，对不对 ？M 讨论的是变动啊，哦，变动。所以我的 total revenue 是我的 marginal revenue 是什么？当我的那个产量呢，从1到2的时候呢，我的 total revenue 的变动是多少？变动是600嘛。产量从2到3的时候呢，变动是多少？500。3到4的时候呢，变动是多少？300。然后4到5的时候，变动是多少？100。哦，我就得到这个 marginal revenue。哦，我就得到这个 marginal revenue 这个东西。哦。那我们一样可以把我们的 total cost 写下来，哦，我们一样可以把我们的 total cost 写下来，哦， total cost 写下来，哦， total cost 是什么？你每做一份这个东西值300元，对不对？每做一份东西值300元，所以一份的时候是300，第二份是600，第三份是900，第四份是1200，第五份是1500，所以你就可以得到你的利润，对不对？你的利润是多少？ total revenue 减掉 total cost 啊，对不对？利润嘛，对不对？ total cost revenue 减掉 total cost， 所以利润就是700、1000、1200、1200、1000。所以利润最大的点在哪里？1200嘛，产量是3跟4的时候嘛，对不对？产量是3跟4的时候啊，啊，3跟4的时候刚好是什么？刚好是这个 total M 等于 MC 的地方，对不对？产量从3升到4的时候呢？哦，产量从3升到4的时候呢，哦，利润最大啊。产量从三变到四的时候呢，利润最大啊。刚好是从三的时候，三变到四的时候，刚好是你的 M 增加是300嘛 ，MC 也是增加300嘛，对不对？所以 M 到三到四的时候，利润最大，刚好符合 M 等于 MC 这一点。哦 ，OK。所以
在这个故事里面呢，你就看到统一定价的时候呢，你 follow 这个事情 ，M R 等于 H C， 所以你最适合产量是要么生产三份，要么生产四份，对不对？这个是你的最适的产量。那一般来说呢，我们在题目给或者一般的市场里面呢，好，我一般来说我大概能够知道这个 demand curve 到这里我就很厉害了，对不对？我能够掌握到我的 demand curve 是1000块的时候卖一份，800块卖两份，700块卖三份，600块卖四份，500块卖五份。我一般来说我能够掌握到这里就很厉害了。可是呢，在这个 case 里面，这个甲他其实知道更多，他知道什么？他知道谁是这个 A， 这个 A 是愿意用1000块买的，谁是这个 B 愿意用800块来买的 ，C 用700块 ，D 用600块 ，E 用500块。所以如果你今天是这个甲，你如果不用统一定价的话，你其实有更好的办法赚更多钱。什么意思？老师今天礼拜三派作业下来，好了，那你就先去找那个 Tim 啊，这个有钱公子哥，然后就不想写作业的，你就去他家晚上跟他说，哦，不是要跟他说晚上我们来怎么样之类的，就跟他说，那个我帮你写作业，然后你付我1000块钱，好不好？那公子哥大概就会说，好啊，1000块付给你啊。然后你就帮他写作业，写完隔天第二天你去找那个 D， 跟他说，那个我呢，哦，现在有这个服务，800块卖你好不好？然后他可能也会说好嘛，因为他自己写，他愿意付的价就是800块啊，所以你可以跟他说 charge 800块嘛。然后第三天一样，你再去找 C， 对不对？所以你可以这个样做啊，个别去找 A、B、C、D、E， 然后跟他谈说，我给你 special service， 对吧？我给你特别的 service 啊。然后 A 呢跟他说，哎，今天老师来，我就跟你直接跟你说1000块，帮你把作业写完。哦，那他就给他1000块，那你就去找 B， 再去找 C， 再去找 D， 再去找 E， 对不对？你可以这样做啊。如果你知道这个 A、B、C、D 是谁，你是不是可以跟他说啊？当然，你可以用一些名嘛，给你啥特别的 service， 哦，特别的 service 给你啊，那钱扣啊，跟你卖这个服务给我，可以这样做啊。那结果是什么？如果你个别不同的人去找他做生意，你会做到哪一个人的生意？你会做到E嘛？全部人生意都会跟他做，对不对？全部人都跟他做啊，然后每个人都是用他最高的意愿来跟他 charge， 所以你全部收到钱会是多少？你全部收到钱会是3600，你全部收到钱会是3600，那你全部付出的成本会是多少？你只付出五份嘛，1500，所以你的利润会是多少？你的利润就会是2100，哦，那就会比各个 uniform pricing 定价高非常非常多。那这个事情呢，我们就叫它完全差别取价，哦，我们就叫它完全差别取价，哦。哦，针对不同的人，哦，针对那个每个人，哦，每个人呢，哦，每个人，哦，都给一个特别服务，哦，都给一个特别服务，然后跟他锁不同价格，哦，都锁不同价格，哦，不同价，哦，都锁不同价格。那最终呢，你的 PQ 会是多少？你的 PQ， 你的 P 乘 Q 呢？你的总收益，哦，你的总收益 total revenue 呢，就会变成是1000，哦，加上800，加上700，加上600，加上500，哦，就会变成是3600。哦，那你的 pi 呢？你的 pi 呢就会是3600减掉这个什么总成本1500，哦，就会变成是2100，哦，就会变成是2100，哦，你就会变成是2100。所以你的利润呢，就会比刚刚的这个呢1200这个呢高上非常非常多，哦，高上非常非常多，哦，所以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针对不同的人给予特别的服务，跟他也锁不同的价格。那当然你可以用不同名义啊，哦，像有些那个像我朋友他们在生产游艇的，他们那个游艇价格都不一样，针对每个客户价格都不一样。那每个游艇呢，哦，当然他跟着不同的价格都会客制化了，哦，他想要多什么就给他多什么，跟基本的东西差不多都一样，没有差太多了，哦，没有差太多。哦，可是不同客户呢，他就会加这个东西减那个东西，哦，加那个东西减那个东西，哦，都做客制化服务。客制化服务重点是什么？因为我可以索取不同的价格嘛，索取不同的价格，结果是什么？你的利润就会比你的 uniform pricing 统一定价高非常非常多。当然你要这么做，有个很重要的前提是什么？一般的市场，一般的人呢，一般的人理解市场，我只到这里的，哦，一般人我只到这里的，只到这个 demand curve 这里的。可是呢，如果你要搞到这里的话呢，你的条件是什么？你的条件就是说，你要了解谁是那个 A， 谁是那个 B， 谁是那个 C， 谁是 D， 那个 D 谁是那个 E， 你要有更多的 information， 你要对市场了解更多。可是在这里，你也得到一个很深刻的 insight 是什么？
如果你对市场了解更多，你其实可以得到更多的利润。所以资讯是值钱的，了解为什么？资讯是值钱的。有些人，台湾人很多做生意是，你连这个 demand curve 长什么样子你都不知道，那你就随便定价，有些时候你就不见得带利润最大那一点。你搞不好每个人生意都做，他就利润只有1000啊，其实你不用做最后一个人的生意。很多时候台湾人是，你这一块都不知道，你不知道你的 demand curve 是什么。好，更进一步的，你知道你的 demand curve， OK， 那你可能可以得到最大利润1200。可是呢，如果你知道市场知道更多，好，甚至是说你知道谁不同的人谁会愿意付不同的价格，那你的利润就可以大幅度的提升。哦，这个是什么？因为你对市场了解更多，所以这个是市场资讯的重要性。你对市场了解更多，你就可以赚更多了。那当然了，很多时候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了解那么多。有些时候你的了解情况是这个样子，你不知道这个 A、B、C、D 是谁，可是你知道这四个人是什么？你知道这四个人是这些人呢，都是最少愿意付600的人。哦，有些时候你是知道这个样子。哦，最少愿付600。哦，愿付600。哦，至少愿付600。哦，有些时候你的资讯是这个样子。哦，你知道至少这四个是最少愿付600，那你知道那个一是那个只愿意付500那个人。那这种情况下，你能不能差别取价？你还是可以啊。针对这四个人，你就跟他取价600，那个一呢，你就跟他取价500。啊，跟那个一取价500的意思，不是说什么，不是说啊，我对你一比较好，所以对你取价便宜，不是，而是说你知道 A、B、C、D 这些人是最少愿付600。如果你用 uniform pricing 的情况下的时候呢，你看看最适合产量是第三个或第四个，就是你定价700或定价600的时候，对不对？你定价700或定价600的时候，你会有最大利润啊。啊，可是你的利润就只到哪里？你的利润就只到1200。可是呢，如果你对 A、B、C、D 都定价600，那对那个一跟他说，我知道你付不起钱了，可是呢，我给你算便宜一点，算500块。那你结果就是什么？你多做一那个人的生意，你多做一那个人的生意嘛，对不对？啊，多做一那个人生意对你来说会不会赚？会啊，你就多赚200块啊，你就多赚200块嘛，对不对？所以差别取价情况下呢，你可以多赚更多的钱哦，你可以多赚更多的钱，可是前提是什么？你要对市场有了解。你对市场理解的更多，你就可以赚的更多啊！这个市场资讯是值钱的哦，市场资讯是值钱的。好啊，有没有问题？这个部分呢，哦，你们回去做一下习题，最后一题就是跟这个东西有关。下个礼拜我会再把这个东西再多讲一点，我会再多讲一点。哦，没有问题的话，我们今天上课上到这边。啊，刚刚有同学是有同学要问我问题的哦，那你可以来，记得来找我。那还有你没有拿考卷的话，也记得来拿哦。差别取价问题给大家还没有说了，我们有稍微提过那个一级差别取价，哦，那我相信各位回去做了作业以后呢，大家对第一级差别取价可能都有一些概念，然后对第一级差别取价可能有些概念，那我们今天再把它讲完，哦，那我们上个礼拜呢用了一个这样的一个例子，哦，那我想大家应该都还有一些概念，然后没有概念的话礼拜一小考考一次大概也有概念，哦，好，那我们上礼拜用的例子是这样，就是说想象班上有六个人，哦，你们作业跟小考用的例子就是那个卖饮料的嘛，卖特殊饮料的那例子，然后我们上礼拜用的这个例子，哦，想象呢班上有六个人，然后有个甲呢，哦，受代写作业的服务，哦，受代写作业，你们大家还没有聪明到想到卖这种东西的，哦，这个可以收钱的，哦，不过 maybe 以后可能有人在卖这种服务的，哦，啊，卖这种服务通常大家也不是没有聪明到想到这个服务啦，是说因为通常卖这个服务都是当工具的，然后就是希望能够卖到女生的什么吃一顿一起吃一顿饭之类，不过通常不可能，然后作业写一写，然后女生就不理你，哦，还蛮惨的，哦，是肮脏的这一个。
哦，大家都这样，反正 Onion 有人卖这种服务啊，所以下次你要再卖这种服务，你还都要跟人家收钱，然后不收钱你就不会理你哦。好，每份300元哦，抄一份作业300元的哦，大概一小时可以抄得完哦，跟家教一样哦，家教大概教一次一个小时300元的哦，300元也蛮便宜的哟。好了，可以卖贵一点的哦，可以卖贵一点。好，抄一份，帮人家写一份作业300元哦。啊，班上有5个人。好啊，我上礼拜有讲嘛，讲到这5个人，每个人愿意出的价钱都不一样哦。有人是那个阿霞哦，家里有钱，然后他又不写，又很混的那种了哈。啊，所以他愿意出1000块钱来买了哈，来买这个服务了哈。啊，有人可能稍微认真一点，勤劳了哦，可能说如果有这个服务买一下也不错了哈。啊，500元，好，这不同有不同的那个意愿去付这个服务了哈。那我们说呢，上个礼拜我们讲独占的时候，我们最基本讲什么东西？我们想说最基本的模型，一开始先跟大家讲说，从你对整个市场设想以价格来想哦。你想象如果你今天是独占厂商哦，班上6个人你卖这个服务，那不同的人有不同意愿买这个服务。你今天是独占厂商，全班就只有你一个卖这个服务。想象你今天卖这个服务呢，你就收单一价钱。哦，收单一价钱，就像中华电信嘛，设定费率。中华电信现在也不是这个样子了哦。以前可能室内电话费率可能设定单一费率了，或像以前中油加油的时候，加一个油设定单一费率。好 ，set uniform price 就是设定单一费率嘛。哦，所以上个礼拜我们有讨论过，一般所谓独占在设定单一费率的时候，其实故事像这个样子。哦，你呢？如果你想象每个人意愿都不一样，你设1000块钱，有多少会来买一个人嘛？800元的时候多少人会来买？2个人嘛，对不对？啊，如果你设700元的话呢，就有3个人来买，对不对？那我可以问一下吗？如果你设700元的话，市场成交量是300，消费者剩余是多少？如果我设700元来买的话，市场成交量是3，对不对？消费者剩余是多少？这个愿意用1000块钱买的人，他最后用700块就买到，所以他有300块的爽度，对不对？啊，第二个呢，他有100块的爽度，所以消费者剩余呢就是400。啊，第三个人没有，因为他本来就是要用700来买，所以如果我设定700是价格的话呢，3个人来买，消费者剩余是400，对不对？300加100 ，OK 了，没有问题了哦。相信大家期中考考过哦，对消费者剩余概念都很清楚。好。所以呢，从这地方你就可以推导出 total revenue P 乘以 Q 哦， total revenue P 乘以 Q 嘛，对不对？设定价格1000元的时候一份，所以 total revenue P 乘以 Q 就是1000。设定是800就是1600，700就是2100哦，对吧？我们就得到这个东西。然后我们上个礼拜讲过那个 marginal revenue 的概念，什么叫 marginal revenue？ 当你的产量增加的时候呢，你的总收益总的 P 乘以 Q 增加多少或变动多少，对不对？我们上礼拜讲 M 嘛，那我说 M 嘛，如果我用那个想象数，今天不是这种 A B C D 这种间断式的，是那连续的数字的时候，我说数字非常多，谈的是1000、1001、1002、1003份，这边就有6份，1004、1005份，谈这种时候呢，哦，我们可以想象每个变动相对整体都非常小。那我们那时候我们说我们就可以把 MR 写成什么呢？我们就可以把 MR 写成 DTR/DQ。我相信你在微积分的部分，现在应该都学过这个东西，对不对？如果 Q 的变动相对整 Q 的变动非常非常小的时候，哦，这个才6份，变动一份很大，对不对？Q 的变动非常非常小的时候呢 ，MR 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不过概念上还是一样，概念上它讲的是什么？每当你的产量变动的时候呢，总 P 乘以 Q 收益变动是多少，对吧？所以我们就可以从这里面搞出来，从你从产量从第一份到第二份的时候，你的 MR 是多少？600。第二份到第三份是多少？500。第三份到第四份增加多少？300。第四份到第五份增加多少？100，所以我们就可以得到 MR， 对不对？一样，你可以把 TC 设下来。什么是 TC？ 总成本，哦，总成本。啊，每生产一份成本是300元，所以一份就是300，两份就是600，三份900，四份1200，五份1500。OK， 最后就得到 Pi 嘛。你的 Pi profit 等于什么 ？PR 减掉 TCR， 对不对 ？Pi 等于多少 ？Pi 等于这个 TR 减掉 TC 嘛，总收益哦，总收益 P 乘以 QTR 减掉 TC， 对不对？这个是 P 乘以 Q， 我把它写下来。好 ，Pi TR 减掉 TC， 对不对？所以你的 TR 是1000，减掉你的300就剩下700，1600减掉600就剩下1000，2100减掉900，1200，2400减1200剩下1200。哦，
所以你就得到你的这个牌。所以从这里面你可以看到你利润最大的点在哪里，利润最大在这个地方嘛，对不对？那这个地方刚好是什么？等于什么？刚好是从三份到四份的地方嘛。从三份到四份的时候呢，三份到四份的时候呢，哦，三份到四份的时候增加的收益是多少？300。三份到四份的时候增加的成本是多少？也是300。所以这个地方刚好 MR 等于 MG， 从三份增加到四份的时候，所以三份也对，四份也对，哦，就是利润最大点。好，哦，那当然，如果我们那个份量很多的时候，到1000、1000、2000的时候呢，吼，哦，直接可能就会直接 merge 到一个点，然后直接 merge 到一个点，哦，啊，这个比较接近微积分的那个讨论哦。啊 ，anyway， 哦，你们呢就可以，我们就可以得到这个东西。你们在做那个独占的题目的时候，如果我出给你的就是叫你去算的时候，你不用排这个东西哦，你就直接把 MR 等于 MG 算出来。啊，如果五六份的时候，你可能就你就算一下这个，然后自己去找啊，就找算，你就找，哎，刚好 MR 等于。刚好 MR 等于 MC 哦，所以我们上个礼拜说什么？如果你是独占厂商的时候呢，你设定统一价格，你的最大利润呢会在这里1200，然后你的最大利润会在这里1200，哦，你的最大利润会在这边1200。那如果你设定统一价格的时候，你会不会做全部人的生意？不会，对不对？你不会做全部人的生意。你大概做到第三个，你要做第四人的生意的时候，因为你设定单一价格，你要做第四人的生意的时候怎么办？你要降价嘛，对不对？你700的时候，第六个、第四个、第五个不会来跟你买。啊，你一旦降价到600，统一价格，对不对？所以前面的人全部都是要600来卖给他，对不对？啊，所以你一降价的时候，你的 T 乘以 R， 你虽然多卖一个人，可能你的 T 乘以 R 不见得会增加，对不对？你的 T 乘以，啊 ，sorry， 你的 P 乘以 R 啦 ，sorry， 你的 P 乘以 R 就你的 T。做错了，你的 P 乘以 Q 哦 ，P 乘以 Q 就你的 T 雅啦，哦 ，total revenue 哦 ，T 雅哦 ，P 乘以 Q 哦 ，P 乘以 Q 吗？混在一起哦 ，T 雅就你的 P 乘以 Q 哦，你的 total revenue， 你降价成600元的时候呢，哦，你可以卖四个人，可是你全部人全部都要卖600元啊，对不对？所以你多卖一个人，可是你的 T 雅哦，你的 P 乘以 Q 呢，不见得会增加，对不对？啊，如果你要做全部人生意呢，最后这个人差不多500，他才要买呀，啊，所以你就要降价到500。降价到500，全部人生意都做得到，可是其他人呢？以前可以收1000，收800的，就全部都是收到500，对不对？所以你的这个 P 乘以 Q 呢，就你的 TR 呢，反而会减少，对，反而会减少。哦，所以如果你是设定单一价格的时候呢，哦，你不会做全部人的生意，哦，你不会做全部人的生意。那我上次也说，哦，一般呢，哦，一般在市场上呢，很多时候呢，哦，你了解到这个就很了不起了哦啊，这个叫做什么？这个部分叫什么？这个部分就叫需求线，对不对？这个地方就叫 demand curve 啊，对，这边就是 demand curve 啊，哦，这一块就是 demand curve 啊。一般人你了解到这里就很厉害了，对不对？这边叫 demand curve， 我知道1000的时候卖一份，500的时候卖五份，600的时候卖四份，对不对 ？P 跟 Q 成反向变动关系，这边就是 demand curve， 对不对？所以一般的时候呢，我只了解到这里。我只知道了解到这里，那我大概可以知道我是主干厂商，我知道我的最适定价在哪里啊，我要卖到多少份，我就定价700卖3份，我定价600卖4份都是最好的。哦，一般人就到这里就很了不起了，哦，到这里就很了不起了。可是现在这个人，我上次也有说嘛，这个人现在不一样啊，这个人他现在知道 A 是谁 ，B 是谁 ，C 是谁 ，D 是谁 ，E 是谁啊，所以他有没有必要那个设定一个？他有没有必要设定一个单一的价格？我说，我上礼拜我说。如果你现在知道这个阿霞是谁，老师今天礼拜三派座位，你今天就晚上就可以找那个阿霞，跟他说，我知道你很逊，然后可是你很有钱，那这个你给我1000元，哦，然后我帮你写座位，你晚上时间就可以把妹，不然你要花2-3天在那边听，你就会浪费把妹时间，你就跟他这样讲，他可能想想 ，OK， 他1000块钱就给你，好，那你第二天再去找那个800元的，哦，再去找那个 B， 哦，跟他说，好 ，special service 卖给你，哦，上次。卖给阿霞1000元，你比较聪明，卖你800元。对，你可以这样一个一个去找啊。总共下礼拜才交作业，所以3、4、5、6是刚好5天，你就去找这5个人拜访，然后每个都卖不同的价格。对，每个都卖不同价格。那，啊，如果你每个都卖不同价格，请问你最终的收益可以是多少？哦，如果你采取第一级差别取价的话，我们说这个叫第一级差别取价，就是每个人都设定不同的价格，哦，每个人都设定不同的价格。每个人都设定不同的价格，这个叫第一级差别取价，哦，第一级差别取价，哦，如果每个人都设定不同的价格，哦，每人价格都不一样，哦，每人设定不同价格，哦，
好，每个人都设定不同价格，这个叫第一级差别取向。那、啊、通常很多时候那个服务说什么客制化生产，就是想要做这种生意嘛，对。客制化，客制化在那其实没有差多少了，哦，也没有差多少。我跟你说，是客制化哦，所以价钱不一样，每个人都收不一样的价钱。如果你每个人收的价钱都不一样的话，请问你生意会做到哪个人？你就比较第一个人，他一千块他就愿意买这个服务嘛，啊，你就跟他收一千块啊。所以每个人都跟他收不同的价格啊，你有不同的价格、啊，所以你的 TR 会变成多少？第一个你跟他收一千，第二个你跟他收八百。第三个你跟他收700，第四个你跟他收600，第五个你跟他收500，好、哦，所以你的 TR 变得那么多，啊，这个是多少？3600，我上个礼拜有讲，对不对？这个就变成3600，那你的总成本呢？你的总成本就五份而已啊，300×5啊，所以等于1500啊。结果是你的拍会是多少？你的拍会是2100，哦，所以我们上个礼拜有看到。如果你今天采取低级差别取价的时候，你全部人生意都会做，你不会浪费最后一个人，你不会浪费最后一个人，你全部人生意都会做，结果就是你利润会从1200变到2100，增加多少？增加900，哦，增加900，哦，增加900，你的利润就会变成到增加900。你们这次作业实习课都有做作业哦，跟实习课小狗都有考这种题目，对不对？都考这种就类似这种题目，哦，这个就叫做低级差别取价。啊，低级差别取价的条件是什么？你不能只满足于了解这个东西啊，你要了解到这里，你要了解到这里，好、哦，你要从这一步到这一步，好、哦，所以它其实有个很重要的 implication， 这 implication 是什么？就是你了解市场越多，哦，你了解市场越多，其实你会赚更多，哦，这个就是资讯它后面是利润，哦，资讯的背后是利润，所以 information 其实蛮重要的。你了解市场越多，哦，你。现在很多台湾人是连底门客户都不知道、啊、很多人做生意是连底门客户都不知道啊，定价随便乱定，然、啊、后所以有些时候你根本不知道你到卖出去啊，到底最后是不是真的赚钱？我知道很多公司这种现在其实还蛮逊的，就是他其实这个地方都不知道。好，你知道这个了，好，那如果你进一步从这一步到这一步，哦，那就会是很大的药，也是很大的进步，哦，会是非常大的进步。你知道该找谁？你做生意的时候，你知道该找谁锁比较高的价钱？你知道该找哪个？另外哪些人是他不愿意出那么高的价钱？你知道这个事情，哦，那很多做，比如像卖游艇的，哦，做这种高端生意，他们都知道这个事情，哦，他们都会知道是我可以找谁，那这个人呢是他愿意出比较高的价钱来买服务的，哦，那谁是那个他比较不愿意出高价来买这个服务的，哦，你知道是谁，哦，你知道是谁，哦，那你就可以用低级差别取价。那我说呢，很多情况呢。当然，你要从这一步到这一步很困难呐、啊，哦，从这一步到这一步很困难。你要掌握市场，说，哎，我知道谁是那个比较，谁是 A， 谁是 B， 谁是 C， 谁是 D， 哦，很多时候我不见得清楚，哦，不过呢，很多时候我可能资讯呢，我会怎么样？我有些时候呢，我可能还是有些模模糊糊的资讯，什么意思？很多时候我们所了解的资讯是长这个样子，你不知道 A、B、C、D 是谁。哦，你不知道 A、B、C、D 是谁，可是呢，你知道什么呢？你知道说，哦，你知道说这四个人呢，哦，你不知道 A、B、C、D 是谁，可是你知道这四个人呢是那些哦，至少愿付600的人，哦，至少愿付600的人，哦，愿付600的人，至少愿付600的人。哦，也就是说你在市场上，你知道你设1000块的时候有一个人来买，800的时候有两个人，可是你不知道这一个人是谁啊，设到800两个人买，你也不知道这两个人是谁，可是你知道这一群人呢，哦，就是有这一群人，这一群人是我如果设到600的时候，就是这一群人过来买，哦，就是这群人来买，然后那个一呢，就是说我设600的时候他总是不会来买的。有一种情况是这样子，就是说你也可以换过来想，这种情况你对市场理解是说，你知道你设到600的时候会有四个人来买，哦，啊，你到这四个是谁？可是你总是知道最后那个，每次你设600，他都不会来买，所以你知道说他的月付的价格呢是比600还要低啊。你大概了解市场是这个样子。有些时候我说你没有办法像我刚刚讲的那个一级差别取价那样子了解每个人的月付价格，可是你至少知道这样的情况。啊，这个情况是什么？你不知道每个人，可是你至少知道你至少知道两群人，有两群人，他们这两群人的月付价格会不一样。那你可以怎么做生意？你可以怎么做生意？你设定600做前面四个人的生意嘛？啊，第五个人你要放弃他吗？你要放弃他吗？你可以跟他说，
我知道我每次设600都不会来买啦、哦、可是我给你 special service， 哦，500元卖给你，你要不要买？那他可能会说 OK， 他可能会说 OK。啊，所以这种情况下就是你对两群人设定不同的价格，一群人设600，一群人设600，另外一群人设500，那原上对你来说有没有利？你最后一个卖他500，啊，只是成本是300，你还是赚200呀、啊。所以这样你就可以再多赚200，哦，这样你就可以再多赚200。哦，那这种东西呢，我们就叫它第三级差别取价。哦，这种东西我们就叫它第三级差别取价。第三级跟第一级的差别在哪里？第一级是你知道每个人，哦，你知道每个人的情况。啊，第三级是你不知道每个人情况的，可是你知道每群人的情况，哦，你知道每群人的情况。啊，大多数的情况是，很多公司是我至少知道这种东西了，我知道每群，啊，我至少知道每群，哦，我没有办法掌握每一个个别的个体，可是我知道每群。那这种情况呢，你怎么做生意？你的 total revenue， 你就是我刚刚说的，设定600块钱卖前四个人，那最后一个人，你每次设600块，他都不来跟你买啊。啊，你就要跟他说，啊，不然这样好了，我大概这行李都回来搞了呗，啊，我就跟你 special service 500元卖给你好不好？再特别为你服务500元，哦，啊，可能捡一些东西，哦，可是至少我能够做这个生意，哦，我500元再卖给你，啊，这样情况下你会 TR 变成2900嘛，一样做五个人的生意，利润变多少？利润就变1400嘛，对不对？1400。啊，所以呢，你这个1400跟你这个1200比，啊，哦，哪个比较大？你还是比之前的 Uniform Price 哦，统一定价多200块钱呐，啊，哦，你还是比统一定价多200块钱呐，啊，哦，所以第三级差别取价的时候，你还是可以多赚一点，哦，你还是可以多赚一点啊，这种就是第三级差别取价，哦，这种第三级差别，当然你到第一级差别取价，你总利润就会变成到上升到2000以上。所以从这过程中，你其实可以看到一件事情是什么？就是我刚刚讲的，你对市场了解更多，你其实可以赚更多。你如果完全不知道哪一群人跟哪一群人，他们谁锁价高，谁锁价低，你就是设定统一价格，那你的利润是1200。你了解一点点的，你现在知道那个一是500元的那个人，哦，你替他多设一个比较便宜的价格去卖给他，你的利润就从1200变成1400。啊，如果你每个人都可以设定不同价格，你的利润就从1400进步到2000。哦，市场资讯，哦，资讯会带给你利润，哦，资讯会带给你利润，哦，这个事情非常重要，你要了解市场，哦，你要了解市场。好，那实物上有没有这种东西？有啊，很多啊，像电影票就是个例子嘛。你去看电影，电影票有哪两种？通常有学生票跟非学生票嘛，对不对？啊，你觉得那些电影院的人为什么要设定学生票？你觉得他是要给学生 benefit 的吗？不是，从这个地方你来看就知道，他为什么要设定学生票？因为他要做学生的生意啊，对不对？他如果不设定学生票的话，就会有学生不会来嘛，对不对？就这500人就不会来。他设定便宜点学生票，他就做你的生意。哦，他的 idea 其实是这个样子。来，我们再看另外一个高铁，高铁是不是有学生优惠？哎，你们这个学生优惠是要对学生好吗？不是啊，要赚你学生的钱啊，对不对？尤其是学生优惠都设在什么时候？很多时候都设在那种上班族不会去的时间，哦，啊，就只有学生会去。对不对？他很多学生优惠都设在这种上班族不肯去搭的时间呢，啊，就是只有学生会去啊。好了，那如果你不设高，你不设低一点的价格，学生就不会来啊。车子还是要开啊，我车开的不撩急，对不对？啊，我如果今天说啊，这个段时间呢，哦，这段时间呢，他车子要开，他的成本可能就像我们这边讲的，可能100-200，对不对？啊，车子我还是要照开哦，车子我还是要照开，我那些电还是要用哦。那好了，那我就设给你个学生优惠哦啊。这些时间你就做学生会来，然后我就设定价格低一点，那我就赚你学生的生意。高铁设定学生优惠，基本上总是要赚学生，是要赚学生的钱，然后是要赚学生的生意，然后是要赚学生的生意，而不是说，哦，要给你 benefit 的。哦，啊，那些上班族平常会搭的时间，像是什么那个礼拜五晚上啊、礼拜一早上啊、礼拜日晚上，啊，这种时间就不会有优惠，因为他知道这时间我吃上班族的生意就够了。我吃上班族的生意就够，那些冷门时段学生时间比较弹性，我就是弄学生优惠，哦，我就可以多做学生的生意，哦，情况就像这个样子。高铁其实我觉得他们是对市场非常理解的公司了，哦，他们对市场非常理解，他们那个资料一大堆，哦，他们每设定不同的价格啊，就有不同的人来啊，那个他们资料都会去分析，所以我觉得他们是对市场认识很清楚的公司，哦，前几年曾经有过高铁要想要涨价，对不对？想要涨价，那涨价以后呢，啊，很像有人
Mark， 那反正没有差，他就涨价看他顾客的变动的情形，然后去抓那个需求弹性，对不对？他后来又价格又降回来，可见他应该有去看过说，哎，涨价以后，哎，这个 TR 可能没有增加，哦，然后 TR 减到 TC 的那个 PI 可能没有增加，他后来又再降价回来，哦，又再降价回来，他们其实对市场是认识的，哦，我觉得他们对市场是认识的。哦，所以这个第一级差别取价跟第三级差别取价。好，那另外一个是呢，我们稍微谈一下这个第二级差别取价。哦，第二级差别取价这个课程，你们会在那个可能在课本里面哦，或在其他教科书里面有听过这种第二级差别取价或阶段定价。哦，它其实讲的也是说我呢，不要对整个市场设定统一价格了，哦，他也是讲这个事情。可是呢，他的差别取价方式跟第三级差别取价有点不大一样，之间其实没有什么谁比较强谁比较弱，只是说不同的差别取价法。第三级差别取价是针对每群设定不同的价格，第二级差别取价是针对，比如像你买的数量，哦，第一个原价，第二个六折，哦，这种叫做第二级差别取价。哦，这个你去全家买常常有这种东西嘛，哦，第一件一折，第一件原价，第二件六折。哦，啊，这个是第二级差别取价。哦，那想法也是这个样子。哦，你想想看，如果说今天这个市场长这个样子，哦，啊，市场长这个样子，这是边际成本线，这是 D， 这是 M 啊，哦，这是 D， 这是 M 啊。然后呢，我们上个礼拜有说，如果你定统一定价的话呢，你的最市产量会在哪里 ？MC 等于 M 啊，哦，点在这个地方 ，MC 等于 M 啊，在这边是你的 Q star，MC 等于 M 啊，对上去呢，哦，得到你的价格呢就是这个 PA， 哦，得到这你的价格就是 PA 嘛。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厂商他能够收到的这个生产者剩余是多少？哦，他能够收到生产者剩余就是这一块绿色的面积啊，哦，这块绿色的面积啊 ，PA 乘上 Q star 嘛，哦，然后再减掉这个什么，减掉这个 MC 以下的面积，哈，哦，MC 以下面积，哦，以 MC 以下面积，这个就是他的利，他的生产者剩余，哦，他这是他的生产者剩余，哦，这个我们考试已经有考过嘛，哦，这个。PA 乘上 Q star 再减掉 MC， 就上面就是它的生产者剩余。那第二级差别取价情况是什么呢？哦，比如像说它现在，哦，这个市场呢，哦，这个量呢是怎样？整个市场上每个人都来买一件啊，第一件就是 PA， 哦，每个人都来买一件啊，第一件就是 PA， 哦，然后你就剩这个价格，你就知道说，哎，这个市场上就是 Q star 的人来买，哦 ，Q star 的人来买。那假设针对这 Q star 的人来买呢？你想要说让这 Q star 的人，欸，再多买几件，哦，再多买几件，那你可以怎么设？第二件呢？哦，第一件 PA， 那第二件呢？比如让我设到 PB， 哦，第二件我设到 PB， 哦，第二件我设到 PB。那第二件你设到 PB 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到什么？哦，对有些人来说呢，他可能会要再多买第一件 PA， 第二件 PB， 哦，第二件 PB。啊，如果第二件 PB 的话，你就为这些愿意买第二件的人再多生产一点哦。啊，比方说生产到这里，哦，生产到这里，哦，生产到这里，好，哦，生产到这里，哦，这个叫做 Q double star， 哦 ，Q double star。所以可以看到什么事情？第一件 PA， 第二件 PB， 哦，啊，所以呢，第一件 PA 的部分呢，你已经赚完了，哦，你已经赚完了，你就是赚到这个绿色面积的这一块，哦，你就是赚到绿色面积的这一块，哦。对绿色面积的这一块赚完了，那针对这些人呢，你用比较低的价格卖给他，那也为他们多生产，那，啊，结果是什么？你可以再多赚到这一块，你可以再多赚到这一块红色的面积哦，红色的面积哦，针对第二件哦，针对这个第二件，针对第二件哦，第二件哦 PB 哦 PB 哦所收到的哦所收到的。那个生产者剩余，好，所以我要说的是什么呢？我要说的是第二级差别取价呢，啊，一样可以多收到一些利润，然后一样可以多收到一些利润。那概念上跟我刚上面讲第三级差别取价一样的，然后就是说有些人呢，哦，如果说你第一件 PA 啊，他第二件的 PB， 他可能也愿意多买一些的。那你就说好，第一件 PA， 第二件 PB， 对，他就买第一件哦，用比较高价；第二件呢，哦，用比较低的价钱啊，就再多做这些人哦，某些人这个 PB 的生意哦，这个叫做第二级差别取价哦，这个叫第二级差别取价哦，阶段性定价哦，第一件原价，第二件六折啊，如果你再加第三件可能五折哦，那你就再继续
再继续阶梯下去。可是你不会卖到什么，你不会卖到让你的那个产量卖到这个那个设到定价比你那个成本还要低，你不会设到那个地方，然后你不会设到那个地方，可是至少你会多赚到说，哦，只要你那个价格比成本高，你就再继续再卖，然后再继续再卖。哦，啊，这个就是第二题差别取向。哦，这个是第二题差别取向，有没有问题 ？OK 了哈，可能你们对这个生产者剩余这个地方还不是很清楚，哦，可能还不是很清楚。来，我们再继续把它讲清楚一点。哦，你们这次在作业里面呢，哦，有算到关于那个消费者剩余，哦，跟有做到这个消费者剩余的这个题目，跟一个叫 dead weight lost 的这个东西。哦，这个呢，我们来讲一下。哦，我们来讲一下，在这个 monopoly 底下呢，这个生产者剩余，这个消费者剩余，哦， dead weight lost 该怎么来理解，怎么来看？哦，来，第一个事情是这样子。哦，你们这次考作业的时候呢，有做到这个题目，考试也有考这个题目，对不对？对不对？如果我今天是一个 monopoly， 哦，我是一个 monopoly， 哦，市场上只有一间独占厂商，我们来看这个独占 monopoly， 哦， monopoly 市场上只有一间厂商，哦，市场上只有一间厂商的时候呢，我们说它会怎么定价？它会定价在 M R 等于 M C 的地方 ，M R 等于 M C 的地方，所以呢，最适的价格会是在这个地方 P A。然后呢，这个 Q star 呢，哦 ，Q star 呢会是在这里，对不对 ？M 等于 MC。那你看到什么事情？你看到说，哦，你看到说呢，他在这边设定价格等于 PA 的时候呢，对他来说是利润最大的点，因为 M 等于 MC， 他会不会想要多卖？不会，因为他要想要多卖的话，他就必须要降价，对不对？他要降价，他要降价再卖，那他本来卖 Q star 这些人呢，也一定要降价。就像我们刚刚在这边讲的例子嘛，你这个人只会卖到多少？你只会卖到三分到四分，你不会卖到五份。哦，你只会卖到，你不会卖到五份，你只会卖到三分到四份，所以你不会做最后两个人生意。哦，你在这边你其实可以看得到，哦，这个 demand curve 呢？哦， demand curve 是什么？ demand curve 就这个东西嘛，对， demand curve 就这个东西。所以你在这里面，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你可以看得到说，这个你可以看到什么？你可以看到说，当你的卖的 Q 呢，哦，当你的卖的 Q 呢超过 Q star 的时候呢，超过 Q star 的部分的时候呢，其实这些人他愿意付的价格还是大于你帮他生产的成本。哦，你超过 Q star 以后，这些人他愿意付的价格还是超过你的生产成本。哦，你在这里面你看到这个事情。哦，回到我们这个例子，回到我们这个例子，如果你今天只定单一价格，你的定价是多少？最大定价是700或600嘛。那假设我说你定价700，那你定价700的话，我刚刚问大家消费者剩余是多少？是400，对不对？是400。然后你看到第四个跟第五个，第四个他愿意用600来买，第五个他愿意用500来买，可是你帮第六个跟第五个人生产。Sorry， 你帮第四跟第五个人生产这个服务，你的成本是多少？300，对不对？也就是说，如果你今天呢用300的价格去卖给这些人，啊，你五个人的生意你都做，啊，你利润是零，啊，大家的生产者剩余会是多少？大家的消费者剩余就会非常高，对不对？啊，就算你设定价格是500，你设定价格是500，你全部人的生意都来做，哦，你全部人的生意来做，那个什么？你会有利润，然后大家也都会有消费者剩余嘛，所以大家也会有消费者剩余。所以我要讲的是什么？当你统一定价的时候，你定价700，你只能做三个人生意。可是第四跟第五个人，如果你也卖给他的话呢，其实是对整个社会来说，是好的事情哦。生产服务给他们，你只要花300元，可是他们愿意得到这个服务呢，他们愿意出500元跟600元来买这个服务，表示说，哦。如果这个愿意用600元来买服务的人，你卖他300，哦，他有300的生产者剩余，你卖他600，你有300的利润，对不对？可是因为是统一定价，所以你不愿意做他的生意，就要么是你白白少赚这300，要么就是他白白损失这消费者剩余300元，对不对？第五个也一样啊，他愿意用500来买，成本只有300，你可以卖给他300，他有200元的消费者剩余，要不然就是你卖给他500，你有200元的利润，对不对？可是呢，因为你是统一定价，所以你不会做第五个人的生意，所以就是要么你平白损失这个利润，要么他平白损失这个消费者剩余，对不对？所以这个故事呢，就是我在这边讲这个事情。好，当 Q 超过 Q star 以后呢，你看到有些人他愿意买这个服务，
哦，他愿意买这个服务，因为这个服务能够带来他的好处，其实是高过于你替他生产的那个成本。可是为什么你不愿意做他们生意？因为你现在是独占者。如果你要做他们生意，你用统一定价的情况下，你设定的那个价格，结果是什么？结果是你觉得，哎，你会损到以前那些人的收益，所以你不愿意啊降价再多卖这些人，就会只定到 Q star 跟 PS。OK， 理解了哦。所以在这个情况下来，我们再复习一下，在这个情况下，如果是独占厂商的时候，你设定 PA， 然后呢，把 sorry， 你在 MR 等于 HC 决定你最适合的产量 Q star， 所以你设定 PA， 这个情况下，你的消费者剩余是哪一块面积？上面这块三角形的面积嘛，对不对？你们在那个作业跟小考的时候都已经做过这个题目，这一块叫做消费者剩余，对不对？这块叫做消费者剩余，所以这个就是我刚刚最前面问大家的那个题目啊、哦，问大家的那个题目，我刚在上面这个作业写作业的那个例子上面都问大家的题目，消费者剩余哦，是上面这块的蓝色的面积哦，上面这块蓝色的面积这个消费者剩余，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这一块里面呢，你的生产者剩余是什么？就是我刚刚上面讲的绿色的那块，绿色这块面积，这块面积呢叫做生产者剩余，哦，这块叫做生产者剩余，哦，生产者剩余，哦，生产者剩余，哦，这块叫做生产者剩余，哦，那我为什么说这块叫做生产者剩余？刚刚这边也讲了，哦，这个叫做什么 ？P 乘以 Q 减掉 MC 以下的面积 ，MC 以下这个面积它有什么意涵？哦，这个我们上次有讲过，我再重复一次。MC 以块面积它有什么意涵呢 ？MC 以下这块面积呢叫做总变动成本。哦 ，MC 以下这块面积呢叫做总变动成本。哦，这个面积呢，红色这块面积呢叫做总变动成本。这个面积叫做总变动成本。怎么来理解这个事情？怎么来理解这个事情？我再讲一次。哦 ，MC 是什么事情 ？MC 它表示的呢？哦。MC 它表示的是什么事情呢 ？MC 哦 ，MC 这个曲线呢，它表示的是什么事情？哦，我这样画你可能会不清楚。好、哦、，MC 这条线表示的是什么意思？表示的是当你的产量是不变，那个当你的产量在不一样的规模的时候呢，你这个东西呢增加的成本是多少？好，我这样讲你可能还是很不清楚。哦，比如像我这样讲好了。你的产量从零增加到一，那 MC 你可以去算一个这个边际成本嘛，对不对？啊，这时候这个边际成本表示什么意思？产量从零到一，你的成本变动是多少，对不对？来，我们来看看这个 MC 等于 AC 等于每份300元，对不对？所以如果我说从产量零到产量一，总成本是300，然后边际成本是300，对不对？产量从一变到二，总产量是600，但 sorry 总600，那边际成本是多少？还是300？产量从二到三，总成本是多少？900，边际产量是多少？300，还是增300，对不对？所以边际成本线表示什么意思？边际成本线就是说，比如让你产量从零到一，那你的总成本增加是多少，对不对？所以这块叫做 MC 产量 Q 等于 1，OK。那如果我把它产量从1到 2， 它成本增加的量我把它标起来，这个叫做 MC Q 等于 2，OK。那如果从产量2增加到3，我把它标起来叫做 MC Q 等于 3， 然后产量从3增加到4。哦，产量从3增加到4，我要把它标起来，这个 MC Q 等于4，对不对？边际成本线它后面的意思是什么？它跟你讲说，当你产量是一啊，一就是说产量从零到一的时候，你增加的成本是多少？产量从一到二增加的成本是多少？产量从2到3增加的成本是多少？对不对？好，那如果我今天把它全部加起来，产量从零增加到一。哦，边际成本是 MCQ1， 产量从一增加到二，成本是 MCQ2， 2到3 MCQ3， 3到4 MCQ2， 所以你的这 MCQ 等于一加上 MCQ 等于二加上 MCQ 等于3加上 MCQ 等于4，这是什么东西？
产量从零增加到一增加的成本，一到二增加的成本，二到三增加的成本，三到四增加的成本，所以全部加起来是什么？零到四增加的成本嘛，对不对？所以它就是什么？总变动成本 Q 等于四啊，对不对？从零增加到四，你所增加的成本，那是不是表示总你产量是四的时候，总变动成本就是四，对不对？理解我的意思吗？哦，你再回到这里面来看。如果我今天写个 MC 1是 300, MC 2是 300, MC 3是 300, MC 4是 400, 而 我把这四个东西全部加起来就是 1200,BCQ 等于4的时候，对不对？就是这个意思。所以边际成本线，我把这个东西呢把它串起来，它就会变成边际成本线、啊、我把它串起来它就会变成边际成本线。边际成本线底下这块面积就是总变动成本。所以 P 乘以 Q 减掉总变动成本，那会是什么？利润加上总固定成本嘛，利润加上总固定成本，所以这个就叫生产折旧，理解吗 ？OK 了哈。好，那我再回来讲另外最后一个东西叫 dead weight loss 哦 ，dead weight loss 呢？哦 ，dead weight loss 呢？哦 ，dead weight loss 呢？就是我刚刚讲的那个事情，就是说，当你 Q 超过 Q star， 当你 Q 超过 Q star 之后，你其实可以看到什么事情？还有一些人啊。他愿意用比成本还要高的价钱来买这个服务，可是呢，这个生意竟然没有做的。就像我刚刚讲的，你定价是700的时候，哦，会有那些600、500的人，哦，生意你没有办法做，哦啊，可是你如果特别，你把价格降到500，哦，你就可以做到这些人的生意，哦，你把价格降到500就可以做到这些人的生意。那一的是说什么？你最第六个、第五个呢？你可以多赚利润，或者说他们多拿生产者剩，对吧？多拿消费者剩。可是你不做，为什么不做？因为这时候你的总利润是下降，你的总利润是下降。所以呢，这些第四跟第五个人交易就没有谈成啊。这个人叫做 dead weight loss， 哦，这种呢就叫做 dead weight loss。你可以换另外一个例子来想，完全竞争哦。我们来看完全竞争哦。你们那时候在学完全竞争的时候，完全竞争的时候是讲什么？我们说完全竞争的时候呢，你在哪里定价 ？P 等于 MC 嘛，对不对 ？P 等于 MC 上面定价，所以呢，因为在 P 等于 MC 上面定价，所以说不同的这个 MC 线都是厂商的供给线，对不对？那如果我们把这个厂商供给线全部水平加总起来呢，你就会得到这个叫做市场的供给线，哦，市场的供给线，哦，你就会得到市场供给线，哦。所以你可以想象这个 S1、哦、MC1 MC2 这个叫第一间工厂的、哦、第一间小工厂、哦、第一个、哦、生产者它是小的生产者，它在 P 等 MC 上面定价，然后这个呢二呢就是第二个生产者、哦、第二个小生产者他们的这个供给线，你把供给线水平加总会得到这个总的市场供给线。水平加总意思是什么？你可以去理解嘛。比如像说，现在市场价格最后我们知道，这个是要加总出来的市场供给线是 S 哦，需求线是 P 哦，把 sorry 需求线是这条线 S 跟 P 的交接点是这个 PB 哦，所以第一个小生产者，你可以想象看他在这个市场的供给价格 PB 下生产，他的生产量是 Q1 star。第二个呢，他生产的呢是 Q2 star。全部的人给定在市场价格 PB 的时候呢，第一个人生产 Q1 star， 第二个人生产 Q2 star， 把它全部水平加总起来，哦 ，Q1 star 加上 Q2 star， 哦，一直加上去，哦，会得到整个总市场 Q star， 哦，整个总市场 Q star， 哦，这种就叫做水平加总了。给定不同价格，第一个厂商、第二个厂商、第三个厂商、第四个厂商，每个都愿意生产的量嘛，这些生产量全部加总起来，你就可以得到说，当市场价格是 PB 的时候呢，整个总市场愿意供给的量，就是这些全部的量加总起来，这个叫做水平加总。哦，所以你可以看到，第一个生产者、第二个生产者全部把它加总起来，会得到总的这个市场的供给量。哦，然后这个会有市场的需求线画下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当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呢，在 P 等于 MC 上面生产。你得到整个市场的消费者剩余是多少？整个市场的消费者剩余是这一块，哦，整个市场消费者剩余是这一块，哦，整个市场消费者剩余是这一块，哦，消费者剩余是这一块。然后呢，整个市场的生产者剩余是哪一块？整个市场生产者剩余，我们上课有讲，哦，我们之前有讲，它就是供给线上面那一块嘛，
哦，生产者剩余。所以你可以去把这个东西理解成什么呢？你可以把这个东西理解成，就是说每一间工厂、小工厂他们的这个生产者剩余，哦，或者说他们的 P 乘以 Q 减掉，哦，他们的 TDC 全部加总起来，这个就是生产者剩余。在完全竞争市场后，你看到什么情况？你看到大家都在，大家会在 P 等于 MC 那边生产，所以最后是什么？最后在卖到这个均衡点，价格是 PB， 产量是 Q star， 卖到这个均衡点的时候呢，你不会有那种哦，现在这个市场上呢，有人要用那个什么比生产给他的这个成本还要高的价格来做生意，然后可是生意却没有做成的情况下，我再重复一次，完全竞争市场在这个情况下呢，你不会看到什么，你不会看到市场上存在。有人愿意用600块来买这个生意，来买的服务，它生产成本只有300，可是竟然生意没有做成，你不会有看到这个情况，你不会看到这个情况。那在独占的时候，你看到这个情况 ，Q 超过 Q star 以后呢，好 ，Q 超过 Q star 以后呢，会有一块这个三角形的面积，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就是我说的哦，有一些人。哦 ，uniform price 的时候，第六个或第四个或第五个哦，如果你定价700，他愿意用比成本还要高的价格来买你的服务，哦，生产成本比较高啊，可是呢，生意竟然没有做成，所以依着他少赚的生产消费者剩余，或是你少赚的生产者剩余，哦，会有这个东西交易没有发生。那为什么你交易没有发生？因为刚刚我们前面讲这个事情，你定统一定价的时候，你不想要再继续降价来做这个人生意，因为你的总利润会下降，你不愿意做这个生意。哦，这个生意呢，因为你自己基于你生产者的考虑，你不会愿意做这个生意。可是就整体市场消费者加生产者的角度一起来看的时候，你就看到这个生意应该要做的，可是没有做成，然后没有做成。那你在完全竞争的时候，你不会有看到这个情形。所以这个黑色这个面积呢，哦。如果生意做成的话呢，要把消费者赚，要把生产者赚。可是生产者基于他自己的立场，他不想要让整个社会变得更好哦。那这个就是该做成的生意没有做成哦，所以这个就叫做我们说这个叫做 dead weight loss， dead weight loss 哦，这个就是 dead weight loss 哦，理解了哦。你们在那个作业的时候有做到这个题目哦，就会有做到这个题目。有没有问题？这个部分没有问题了哦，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就先暂时休息10分钟。